定的9点58的闹钟，那你厉害，那你比我定的闹钟时间还要早1分钟。我是9点59的闹钟。衣服好看没？这个应该不会警告我吧？今天我已经很努力了，我在里面穿了一个背心，我已经很努力了。大家早，大家早，大家早啊！早上好，你们都吃早饭了没有？可以一边吃早饭一边看我，可以提问吗？在没有人打电话的时候你可以提问，但是我们没有这种时候。就是一般来讲的话，我们的直播间连麦的会比较多啊。早，儿总来啦！真的假的？新年来看我的第一场吗？小助理的圈圈你看不到了，不是他把你屏蔽了，你需要换一个号加啊，说明那个号违规了。你要换一个号加，宝宝。不联系是不是就当他那个啥了？你为啥他不跟你联系，你不能跟他联系吗？啊，联系一个人是什么？是男人的专属权利吗？播到下午2点，家里冷不冷？开空调了嘛？欢迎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角先点播关注啊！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播关注我。大家都上班了吗？你们都上班了吗？想找初恋怎么联系他不突？你怎么混的？混到一把年纪了还要去找初恋，怎么想的？啊？前任就是一坨风干的那个啥？你以为是巧克力，咬了一口还是那个啥？第一次看我直播，听说很有名，没有，我们也就是一个36线小明星的程度吧。来，大家可以开始连麦了啊！我们直接就开始连麦了，来，把今天第一个宝宝先连上来吧。Hello， 你好。曲曲，我的声音你听得见吗？稍等一下啊，我听得到，你稍等一下。我跟大家说一下，我们连麦的话是送4000个币的礼物，然后排队啊，然后送完了你就排着就行了。到了你的时候，小助理会把你拉上来的啊。好，你先说。曲曲你好，是你的粉丝，然后也是1v1安安老师的那个顾客，然后金贵的话我是浅听了一遍，然后就是我90年的，应该是34岁了吧，然后就是没有那个谈恋爱的这个经历，然后高中的时候就是谈过一个，那个应该也不算谈，然后是在那个18线的一个小城市，在体制内工作，然后也未婚未育，然后之前的状态就是很丧，不喜欢这个工作，然后也找不到生活的目标呀什么的，然后父母管得很严，他们是国企退休的员工，然后我们是生活在一起的，然后就是我听了你的课之后，然后我现在就是想搞米，然后就是想要脱离现在的这种，有能力的话就是有想要脱离现在的这种环境的，还有父母的这种经济支持，然后想要自己的选择性更多一点，然后收入的话就是年入15左右，有的时候12，有的时候17，然后就是没有什么存款，花钱有点大手大脚，颜值的话有个7分吧，然后身材的曲线挺好的，1.6米，然后就是反正对婚姻的话也没有期待，然后暂时也没有想要结婚的想法，然后之前就是抑郁过，就是自己有很多想法但都就是没有做，感觉就是自我攻击的那种吧，然后就是
状态不好，然后现在就是有点想搞米呀的这种的想法，然后也没有实际，也没有生活中没有目标，就是能搞的目标没有，然后能够接触到的就是说大哥这种的大概之前都是妈妈的朋友，就是那种也没有就是说自己搞过那种，也没有就是跟大哥接触过，基本情况就是这样嘛，就有点混乱。你家里是富二代吗？还是啥呀？不是，就是那个爸妈是普通的那个国企退休的员工，但是他们朋友有就是做企业的呀什么的这种的。你醒醒啊！我先跟你说，你醒醒啊！你自己把自己的条件你要盘完了以后，你找大哥，你找搞米，你想的，你说的这个搞米是我理解的那种搞米，对吗？你想找大哥？有这种的想法，但是不找大哥也可以，就是自己兼职啊，或者干点别的，就是自己去赚。在几线城市啊？就是是在边境的一个小城市，一个小的地级市。哎呦，谢谢小爸爸，大家谢谢小爸爸，大家帮我谢谢小爸爸。不是你的各方各面的这个环境条件没有一个点位去支撑你，就是说突然凌空出世了。我30几岁，我现在开始搞米，我以前没有情感经验，我现在开始搞米。首先大哥这条路径是没有的，你明白吗？这条路径你是不要想的。你的问题是，其实你自己各方各面的条件挺一般的，你自己知道吗？知道。你各方各面条件很一般的情况下，你不甘于过现在的生活，你也不甘于跟旁边的人一起进入到那样的一个生活节奏。是的。那你应该怎么做？你应该跳出来，明白吗？你要不然你自己一个人，你有本事你自己一个人到1线城市去打拼，对吧？你要不你就说，我还要家里什么经济支持，你这么大的人了还要家里的经济支持，你不觉得你这个人本身啊，从你的性格上来说，你就是既要也要想要还要，但是你不想动，你不觉得吗？你是什么都想要，但是你什么都不想做。你有点这个状态哦。是的。那你怎么得到？怎么拿到？一个东西离你再近，你是不是还得伸手去够？对吧？你整个说的状态，说的所有的话，你自己所有的条件，你的年纪，你最后的这个结论却定在一个做梦的结论上面，你明白吗？你不脚踏实地，你这个人。人家哪怕说我出去拼，对吧？我出去做销售，我出去干嘛的？我哪怕我现在不要脸了，我出去做夜场去了，我不要脸了，可以。你总得豁出去搞，对不对？你不能说一直我什么都想要，我看到别人的好的生活我都要，然后呢，我在家里许愿吗？那许愿能得到好的生活吗？你要行动起来呀！我什么后路都不怕的，我先走了再说。我去打工，我去哪里，对吧？你给自己要斩断后路，你自己才能够有动力。然后你每天躺在这儿，我工作吧，就一般般，形象一般般，长相一般般，身高一般般，家境一般般。但是我要发财，然后呢，我不想动，你告诉我一条路。然后我现在是有在用我的那个1个月的假期，然后我现在来到了杭州，然后就是最近就是在兼职主播呀、模特呀这种的，在开始做。你利用一个假期，我跟你讲啊，你是什么？你本职工作是什么？就在体制内。你体制内的工作，你是不可能让你去平衡这种东西的，知道吗？你要么就想着搞米怎么搞？找收入高的行业搞，收入高的城市，收入高的行业。
就不要在乎那个什么体不体质，要么你就跟着你身边的人一起进入到正常的生活节奏里，该谈恋爱谈恋爱，该结婚结婚，该生娃生娃。哦，我又要保个老家这个体制内然后呢，我又想偶尔敲敲打打的搞点米。你也30几岁了，你的时间不就是这样耽误过来的吗？是的。不要好高骛远。其实我觉得你这个年龄你应该做的事儿是什么，你知道吗？你应该做的事儿是真的找一个合适的对象，进入到人生的下一步，这个是你该做的。为什么我给别的女孩子我没有提这样的建议，为什么我给你提这样的建议？因为你过去的人生实在是太缺乏对生活的认知了。你没有恋爱经验，恋爱认知一片空白就不说了，而且你没有什么，你没有经历过什么社会的捶打，因为你不主动被捶打，你都是躲着，不主动经历风雨，你是躲着的。但是呢，你这个内心的欲望所求又跟你的能力不相符。想要的太多，做的太少。只是你应该跟大家一起走入一条正常的路径，接纳自己就是一个平凡的人的这么一个事实。要不然的话，你时间拖下去的话更麻烦。就是年龄更大了，然后就是找那个结婚对象也找不了了，是吧？找结婚对象你就赶紧找呀，父母介绍也好，谁介绍也好，赶紧找呀，对不对？因为你30几岁没有谈过恋爱，这个是减分项，知道吗？这个在择偶市场里面可不是什么加分项哦。就是没有恋爱对象，但是约会对象是。那有什么用呢？那没有用啊。不要要求那么高，对，大家提醒的很好，因为你自己的条件并没有你想的那么好。你是一个你的方方面面来讲的评估来讲的话，其实是一个比较中庸的一个女生。你要自己把自己的实际情况搞明白。亲贵的关系学了，你可以用在你们的领导、同事或者是对甲方等等的一些处理上，但是最好不要想新的七的八的，离你的生活有点太遥远了，说实话。那就我这个情况，如果就是说想要就是再拼一下什么的，就是离开我现在的这个生活状态的话，离开你的城市首先。好吧。好，如果想要试的话也可以是吧？我不建议。好的，拜拜。好拜拜。哎呀，小爸爸，你这点上菜了。小老师，你不要说话那么直接，换一个有意思的聊。你这还点上菜了呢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子左上角点个关注啊，没有加入粉丝团的宝宝加个粉丝团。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二周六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四晚上6点到晚上10点。大家连麦的宝宝送4000个币排队，要学习我们的系列 class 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的宝宝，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啊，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面给你们给一个圈圈的入口。其实有的时候我真的也蛮害怕一些就是非常小的地方的女生刷到我们的东西，学习我们的课程内容。为什么我会这样说？除非你还非常的年轻啊。其实我有的时候蛮害怕这种情况出现，因为我会害怕说给你的生活撕开了一个窗口之后，然后让你有了非常多与你的生活不匹配的野心，但是你的整个的实际情况和你年龄其实不太允许你再去做很多事情。其实年龄呢，它也永远都不是一个问题，但是为什么有的女孩子她不管多大年纪她冲，是吧？但是为什么有的
有的女孩子她就不行了，是因为在过去的人生当中，你有没有一直都勇于去挑战？你有没有一直都能够去接纳重启这件事儿？有没有你一直都对自己有着极高的期待，你的信念感特别特别的强，我不管失败100次，我还要站起来第101次。像这样的女生也好，男生也好，他不管到什么年龄，他都可以再来。他有技能了，明白吗？他在整个摸爬滚打的过程当中，他的技能上来了。但是你们有的时候真的是到了很大年龄了，但是你还是什么技能都没有，你还在一片空想，你也没有给自己就是在过去的人生当中找到这样的一个路径，说我能怎么样，我能怎么样，你没有。但是你还不安于现状，这种就会让你整个活在一个悬空的状态里，知道吧？他为什么要抑郁啊？就是这样，想要的得不到，能得到的不想要，可是中间问题出在哪儿了？是你自己不动的呀，是你自己这么多年你自己的懒散，自己不动的，不能怪任何人，知道吧？你既然都选择不动了，你就彻底躺平，不要这个时候了，你又开始想动。那你想动也不是不行，你从现在开始你要想明白，我从现在开始我什么苦都吃，我什么苦都能吃，无论是身体上的苦还是精神上的苦。如果别人能欺负我，我能忍着，我能受着，我还能有反击的勇气。我从现在开始没有人再给我任何的后路，没有退路，我就冲就完了。我不管搞死搞活搞成个什么样，我自己买单自己认账。你要有这种勇气，这种心态，知道吗？大家没有关注的先点播关注啊！来，我们来连下一个，就是需要很大的勇气的，还需要非常非常精力。Hello， 公司层面界定的套路。你好。如果你的续集很好，你好。到了公司的哎，听得到，可以吗？听得到吗？哎，对，琪琪你好。哎，你好，我叫孙悦，然后那个我先介绍一下 ，Hello， 我信号不好 ，Hello， 现在 OK 了吗？声音太吵 ，Hello， 现在可以吗？可以吗？现在？不好意思啊，你换个地方来连，你那个地方太吵了，来下一个。太吵了，大家连麦的时候，第一个是要干嘛？到我们的圈圈里面把连麦规则看清楚，第二个就是找到一个好的连麦环境啊，包括你们的网络信号。对，我发现我在武汉家里的时候网比较好，上海那个地方不知道咋回事，咋搞那个网的。下一个是谁？你们今天都上班了吗？今天开工了吗？啊，没有，周一上班，有人已经上班了。好吧，希望你们看直播能够让你们新的一年上班能够有好心情，能够有满满的正能量啊，迎接工作和生活当中的一切的困难，步步高升啊！来下一个来，上7天还补2天班，你看，所以虽然我们的团队是365天都是一个工作时间，但是我们没有补班的，对不对？Hello， 你关麦了，婉婉，你闭麦咯。联系他了，他不回，还需要继续联系吗？那要看你是怎么联系的。这样能听到声音吗？啊，可以，你说。啊，曲啊，我写了稿子，我念一下吧。你不要退出哦。哦，好，我不退出。好。曲你好，我是金贵的学员，然后我这是第3次跟你连麦了。然后我的问题是，我现在应该怎么做，能让自己的生活能过得更好一点，然后怎么平衡自己的这段关系。然后我27岁，有个3岁多的女儿，然后她的爸爸是围城内，我们在一起6年，
然后我是去年10月份才开始听曲曲，之前一直很傻，不知道怎么提供情绪价值，也不知道要。然后他爸做房地产，这2年一直哭穷，去年大概付出了70多个，其中包括11月份买车拿了22个。然后去年12月份没生活费了，我就问他要，然后他就说意思是没有了，然后愁得睡不着觉，让我先垫。然后12月中旬有一天晚上突然来家里，然后让我给他转2个 W， 然后说当天晚上他要还房贷，然后当着面我也不知道怎么拒绝，就转给他了。然后1月份也没给生活费，但是腊月29的时候给我拿了5个 W 的现金和1张5000的购物卡，还说让我省着花，因为我的开销比较大，每个月最少要4个 W。然后他爸不给我生活费的时候，我就不知道该怎么提供情绪价值了。然后我去年8月份有偷偷的做直播，因为他爸爸也没时间陪我们嘛，然后晚上几乎也不在我这里过夜，而且我也没什么存款，我晚上偷偷直播，每个月大概赚2.5个，但是直播赚的米几乎都这2个月都垫到生活费里了。然后去年8月份到11月份都是我一边带小孩一边晚上偷偷直播，然后12月份我就把小孩子送回老家了，暂时让我妈带，因为现在找好的阿姨也不好找。然后他爸爸就最近来就说我每天在家睡觉也不学习，因为我之前不直播就在学会计嘛，他说我现在都自闭了，每天在家睡觉会计也不学了。然后我现在不知道怎么平衡这段关系，不知道自己的重心该怎么分配。我现在手里说啊，我27了。你有毛病，你跟这个男的干什么呀？你疯了？但是他去年也给我拿了70多个。70个有个屁用？70个能干嘛？70个？你在什么城市啊？新一线。你在新一线70个能干什么？还养娃？很多吗？但是如果你自己直播，瞎播1个月赚2万5，你跟他你瞎播的嘞，你这是你又没个什么团，你又没琢磨，又没专业，还跟个散兵似的，你这都能1个月赚2万5，你跟他一年70个，你觉得够吗？这男的完全不行，什么房地产呐？这什么房地产的包工头？那我现在要怎么办呀？你跟你直播这么好好的直播赚米，你还跟他干什么呀？你不用跟他呀，你不用管他呀，你管他干什么呀？还给他毛的情绪价值啊？他都穷的，现在都穷的都要找你转2个 W 了，你还搞什么情绪价值啊？但是他过年也给我拿了5个，那有什么用呢？不应该过年大过年的。这男的都不行了，打瓦了，这都。对，我也真的我也觉得他现在应该是没有米了，要不然也不会不给我。对啊，那打瓦了，我还跟他提供情绪价值，我有这个时间，我不知道多找几个大哥提供情绪价值。那我现在，那他这边我要断掉吗？还是当然应该断掉啊。哎，那你说我的小孩应该放在老家，还是过来找个阿姨？你何止应该放老家，你恨不得应该扔他家里去，放老家。这看不懂吗？你自己现在一个人，你要往前跑啊！你不跑起来，你后面的生活怎么搞啊？娃怎么养啊？你不管找男的、找工作、做直播，随便你干什么，你要搞钱呐，这个是硬道理吧？这男的都打瓦了，他恨不得要找你借了，你还不跑？因为我之前想的是这边偷偷直播，那边他也给生活费，还想着给的个几个米，你偷偷直播，你的偷偷直播挣2.5个，你不偷偷直播不得挣5个？是不是这个道理？偷偷直播都挣2.5个，这男的能给你提供的支撑太小了。你才27岁，你只管把娃丢老家也好，丢哪儿也好，你自己出去不就是个单身？你是个啥呀？孩子都有了怎么样呢？孩子都有了，你们一天天就孩子都有了，我听不得这个话。孩子都有了怎么办？这不是他自己做的选择，自己买单吗？对，你买什么单？第一，存款没有，实际资产就小，又没几个实际资产，完了以后还没眼界，真的没眼界。27岁挺年轻的好吧？
你现在你又长得也漂亮，你干这种散班子主播，一个月能挣2万5，你肯定长得漂亮啊！你这在哪冲不出来？一年能冲出来70万，在哪儿冲不出来啊？非要在他这搞。我是在想，如果我自己挣70个，其实也不是说挣不出来，但是都要赔到，要养娃，要干嘛的？觉得自己可能，如果我自己赚70个，我的开销比较大嘛。如果我要养孩子，还有房贷什么的，其实到时候也存不到钱。但是这男的给你存到了吗？也没有。你这说的个什么话呢？存不到钱，你不该压缩一下开支？你没有这个能力，你为什么要花这么多呢？是，压缩一下开支啊！你不该买的东西不要买呀，不要跟你那些买这些乱七八糟的贵的东西的那些小姐妹天天在一块，你自己好好搞米呀。好的，那我就好好直播，因为之前我朋友说，就不要让我在直播上下太大的心思，应该就是好好的维护好这段关系。哪个朋友啊？你这种朋友不是你身边那个圈子就蛮稀巴烂，就把这种大哥还要跟他生米，就是搞什么生娃搞米的这种，就你圈子都有点稀巴烂，知道吧？圈子平台整个都 low。这还什么做房地产的？我这第一听，我都没见过哪个做房地产的大哥。做房地产的，这啥规模的房地产找你一转2个 W 啊？啥规模呀？就是你就是穷的，他就是穷的裤子没有穿的了，他不能找你一转2个 W，2个 W 还房贷，他们家的房贷才2个 W， 你懂我意思吗？新一线城市房贷他说我一个月光还贷款大几十万，我听得进去，2个 W 找你一转，这什么稀巴烂的玩意儿？而且我觉得他总是的觉得忽悠我，因为他一直哭穷，但是今年他们家那个房子，他们家有一套房子不是大平层嘛，然后他说他要什么，然后我偷偷的知道他家房子在装修，然后我说你不是没钱吗？为什么要没米吗？为什么要装修房子？他说他装修是为了就是抵押贷款，然后后来到年底我才发现他们家已经搬进那个房子里了，那个房子大概1000个，他这边骗我说要抵押贷款，他还搬进那个房子里，房子1000个，我就跟你讲，就你现在说的这些信息啊，就充分的体现了这个男的没钱。为什么呢？你跟他都跟了几年了，你也不是才跟，你都跟了这么半天了，这男的在新一线城市搞了这么长时间，还才搬进一个1000万的房子，1000万的房子他也不是付全款。他就顶多拿个几百万出来买这个房子，就这点水平，就这点水平。他就有2套，一套是别墅。那怎么样？哎呦我的天哪！你行了吧你停吧你。好，那我不说这个，那我是不是应该问他要抚养费啊？是啊，是这样的，该怎么要米怎么要米。这个情绪价值不用给的，给什么情绪价值？给这个情绪价值，你不如好好做直播，哄几个新大哥过来。那我就好好做直播，要不他这边我就晾着不管了。你不用管好吧，我谢谢你。行。天哪，27年轻的很嘛，孩子也生了，直接送回去，孩子先简单养着，自己先把钱搞出来再说，降低消费我请你好吧？没这个米还每天的全花干净，你每个月至少要存1半的钱下来，我告诉你，至少。不管多少钱，4万你要存2万，知道吧？我不管你克谁，你每个月要存1半的钱下来。你做直播一天到晚的做直播，以后一天做6个小时，你就没有时间出去花米了，花那些不相干的没必要的米。好的，那就好好做直播。就这样。好。还在跟我2个人掰扯一个男的实力问题。哎呦我的妈呀，这几年了啊，10几年了，现在买1000万的房子像是蛮了不得的个事情，这还做房地产，这房地产是谁都能干的。哪个新一线城市的老板做房地产的老板才住个1000万的房子啊？真的是啊。哪个新一线城市的房地产老板才住个1000万的房子？在我们这里讲房地产老板，你不要跟我讲但凡能说得上房地产这个行业的老板，这个级别的，
过去没搞，不说搞几十个亿，几个亿总是要趁着的，几个亿总要趁着的，好吧？我说他是包工头，都给他说大了。我真的说他是包工头，都给他说大了。是的，做房产中介也是做房地产，因为房产中介他们也叫什么什么房地产公司，知道吧？那开发商怎能在新县做开发商的？你跟我开玩笑？新县做开发商的怎么着这房子2、3千万要的？来，没有关注的宝子左上点个关注啊！没有加入粉丝团加个粉丝团。我们每周直播3场，加了粉丝团的宝宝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每周2、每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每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啊！大家要连麦的宝宝送4000个币的礼物，然后排队。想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想要进我们金贵的社群的宝宝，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面跟你们给一个圈圈的入口。关键是他让他给他转2万这个事儿，我真是听不下去，啊！你说我现在手头有困难，你这有没有存款搞200个 W 给我？我勉强听一下，好不好？房地产老板还要自己的这个外使，还给他转2个 W， 我这服气。来下一个来，哎呦，2个 W， 下一个。Hello， 你好，那个你闭麦咯，这个什么碎冰冰啊，你闭麦了，碎冰冰，你闭麦了，碎冰冰，哎，闭麦了，碎冰冰。再小的房地产老板，我也觉得那个2个 W 的口开不了啊！再小的房地产老板，我这么跟你讲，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那些包工头，以前做项目还可以的包工头，也没有说2个 W 还要找媳妇周转的，好不好？不争这些数据，这种大数据化的这种话题，你们就不用跟我掰扯了。来下一个来 ，Hello， 你好。这个环境我们连不了麦啊，这个声音。哎，我现在是可以的了。这个不行，换个地方。我这样出来了。死了，你这个可以了，啥啦？可以了，真是吵死了！你的麦一打开，我们一下子就感觉到了野外。来下一个来。我说话反正就是风格，没办法。我妈天天让我不要凶，我尽力了，我尽力克制。但是听着蛮烦呢，这听着这听着不烦吗 ？Hello， 你好。Hello， 曲曲你好，然后我是那个金贵的学员，也是那个温宁老师的一位不过最近暂停了。然后我之前连过，然后现在有点卡壳，就想问一下，就我的问题是，就是这个人我值不值得再用心相处了？就我大概再回顾一下情况，就我跟他是在网上认识的，然后就我当时状态不好，就很快我们就发生了。然后他当时提出来的是1个月3个 W 的生活费，那现在是3个多月嘛，那平均下来每个月现在实际是5到6。然后我周4本来想跟你连线的，想问一下就这个 KPI 的进度，结果我昨天问他，因为现在是第4个月嘛，就是只有一个基础的3个 W 的生活费，然后我就问他那个春节礼物，然后他就给我回说，那个不是才给你买了包吗？怎么又要礼物？就是卡在这里了。然后他的大概情况就是他大概就是10几个这样的样子，然后是做互联网的，然后比我大7岁。
就我不知道是我开口的方式不对呢，还是说他就没有可能就是再继续多的付出了。我觉得就是我要这个礼物的话，他可能他的预期就是几个 W， 然后他现在拒绝了。然后我们是春节前他就是带家人出去旅游了嘛，然后我们大概已经有半个多月没见了，就是前几天刚见了一面，但也是匆匆忙忙的。然后之前就是因为他回复我消息回复的没有以前快，然后我们之间也有过一些不愉快吧。就除夕那天他给我转了，就我要新年红包，他就给我转了几千，然后我就觉得很少，我就没有理他，我就收了之后说了一个谢谢，然后就1天多没有理他，后面也是我主动去找他的。就我不知道是我这个方式不对，还是说就他愿意付出的这个额度已经到这里了。人家只把他自己承诺的事情做到，其他的东西给了开心，不给为什么要什么1天不理？你是谁呀？人家承诺的事情已经做到了哦，他没有给你承诺的东西他是不需要做的哦。你可以引导你的，他可以拒绝他的，是不是这个道理？是这样。你跟首先啊，你跟这个男的没基础的，你跟这个男的没有基础的，你们本身发生的就太快了，两个人在一起没有情感积淀的。你现在这个时候，人家跟你给了他说到的东西，那么你就应该给足充分的情绪价值。他如果觉得你们两个人的感情到位了，值得了，你说你再要拉升他的付出，试探，那他愿意给 OK， 试探成功。他如果不愿意，那么你就撅着拉情绪价值，因为他承诺的东西他做到了。我明白了。就我还有一点是我衡量我自己内心的不平衡，是因为我投入情感了，然后我觉得刚开始是他很热情的在找我，然后现在是就是我整天就拉着他去找他，然后他有的时候我觉得他就是给我的回馈就很冷漠，然后我觉得是不是我太低位了？如果你没有，谁要你找他的呢？你找他，你说你是投入了情感，可是你们时间也不长，你还是因为人家在给你米的这个过程当中，你觉得你找到了一个长期饭票，你才会增加你的主动性的。其实你可以不这么主动的，你没有人要你这么主动呀，本来你就应该维持原有的那个状态呀，没有人要你去改变你自己的这个状态呀。你明明应该把你多的时间拿出来继续去你的工作、你的社交、你的学习，继续去提升自己啊，你为什么要把你的时间放在扒着他身上呢？对，他之前也有说过他希望我有我自己的生活，这样本来就是的呀。那我就是那我今天就是又冷他了。就是你找不到自己的位置，这是不行的，好不好？你本来就没有什么所谓的实质高位存在过，从第一天开始，你企图别人的米的时候开始，觉得他这样很开心，他想找你，他觉得他花了这个米，他就多找找你，对不对？哎，人呢？再连一下吧。曲曲，他觉得他花了这个米，他觉得他需要多找找你，就是这样。但是呢，你老主动找他了，他也觉得没意思了，就是这样啊。那我马上就是要开始新的实习了，我就去做我自己的事情就好了。对啊。然后这个关系就是我就顺着他的节奏来，就对啊，反正没有更多的话，每个月也有一个基础的。对啊，他只给基础的时候，你也可以有大量的时间出来搞你自己的事儿。他真的给多了的时候，你再来压缩你自己的时间安排啊。明白了。就是这里面还有一个小问题，就是他有一天我不知道是不是他作了一下，就是大概是我做了一个小手术，然后我说拆线了变好看了，然后他说让我发照片，我那天没有发，然后他就给我发了2段，然后他大概意思就把以前的一件小事也搬出来说，他说总感觉我防着他，然后不信任他，
就这一点是他作，还是说就是他一个真实的感受，我哪个地方没有做好？哪个地方没有做好？就是他想让你发照片，你就给他发照片，这个事简单吗？哦，好吧。男的就喜欢看照片啊，男的就是喜欢看照片啊。他说：“你给我发个照片吧，你就给他发个照片就好了。”就不用跟他谈那么多，是吧？本来就是的呀，不就是个很简单的事情吗？还要上升一下，有啥好上升的呀？他上升了一堆，然后他就每次要不开心的话，他就会很久很久不回信息，然后最后憋出来。你们拿着别人的生活费，连个照片都畏畏缩缩的不发，你们什么意思啊？我都搞不懂你们这些人了。哎呀。哦，好的。然后那个就是提涨生活费这个事情，之前就是跟温妮老师，他跟我说3个月的时候可以提涨生活费，然后我前面跟您联系，然后您说那个就是还是要消费出来，不能光提涨生活费，然后我就没有提。那这次是我给他提礼物，他拒绝了，然后那能下次见面的时候我再跟他提涨生活费吗？你的情感没拉上来，你的价值没上来，你这个提涨生活费只会引发反感。跟你要礼物有什么区别呢？跟你要新年红包有什么区别呢？从一次性付变成了阶段性付。就是我就是自身的价值是没有问题的，就基本盘挺好的。可是你天天扑着他要米的时候，你就没价值了呀。哦，好，行。那就是那我这一天还就等他找我呗，反正我也不找他了。你找不找他这个不是重点，你不要心态上老是觉得别人跟欠你的似的，非要涨这个生活费，还说他非要给这个红包，他不给的话就说明怎么样，没有，你心态放平稳。1个月谈好了的1个月3万，人家1个月3万做到位了，你就应该好好做你的服务工作，心态放平稳。人家要不要涨他的价格，要不要去冲这个值，他心里有数。你偶尔时间拉长了，啪提一下，对不对？你前面的情绪价值铺垫的很好，他觉得反正这个口开的也不大不小 ，OK 搞了。但是你就是没有那种想要去充分拉情绪价值的这个状态，你不停的脑子里构思的都是搞米啊，再搞一点呐，再搞一点呐，这个状态啊，这个跟你主动联系不联系这个跟没关系，知道吧？你想联系就联系，不想联系就不联系，这都不是重点。哦，明白了。还有最后一个小问题，就是我想认识新的人的话，就是我实习有这么几个选择。第一个就是去那样大一点的公司做法务，然后第二个是去律所，然后第三个是去那样的智库或者是协会这样的机构。反正现在是这么几个可选，就是曲曲你建议哪一个可能就是接触的人会多一些？我觉得律所也可以啊，身份比较好吧，女生当律师身份比较好。那种智库呢？智库是干啥的？就是他们排名就是他们会办一些活动，就是跟一些协会干的事情挺像的。我觉得不太好，专业性不够，不能够显示你有多厉害还是要有一个专业做主打好吧。好的，好，谢谢曲曲。好的。好。你们真的很不守信用，真的，在我看来，其实你们很多人不守信用。你们一开始跟别人谈生活费的时候，你要是觉得3万不够，你就直接说5万，对吧？你觉得3万不够，你就直接说5万。你说都说好了，人家答应你了，人家也做到了，然后还是会因为一些7的8的8的7的，然后你又在那不爽。其实你们总是会混淆，就是说这种关系的本质它本来就不是恋爱关系，你们能明白这件事吗？这种关系的本质它就不是恋爱关系，这就相当于是什么呢？就相当于是你现在去美容院里面办了张卡然后呢你办了张卡之后呢，你可能很长时间你都不去这个美容院里头再充值，但是在这个卡的这个消费期间，你是不是每一次去这个美容院，这个美容院都得给你很好的服务，对吧？到最后什么时候让你续费，什么时候让你升单，
是不是你做的很舒服很舒服，而且呢时间也做的差不多了，你这张卡也用的差不多了，然后这个时候你的这个销售再来跟你说，你这个卡要续费啦，我们最近又有一个什么新的套餐呐，然后这里面包含一个什么比较厉害的项目啊，你考不考虑啊？对不对？是不是这个道理？你们难道说我在美容院办了一张卡，然后呢我每次去的时候这个美容院都跟我搞推销，你们就是这样的，是不是这样的？虽然我已经办了一个1万的卡了，这个1万本来可以管我1年，但是我每次去这个美容院，这个美容院每次他跟我搞推销，你还爽吗？你以后你心里想的是什么？他每次推销的时候你都会买这个单吗？你只会拒绝诚信，一旦拒绝诚信，最后的结果是什么？到了你那个费用快用完的时候，这个客户心里想的是什么？想的是在后面续费吗？不是，他想的一定是我他妈把这一次费用用完，老子下次再也不来了，对吧？是不是的？我是不是再也不来了？我要承担我每次在你这充值，每次推销，每次推销，每次推销。你说我会到了我没钱了的那一天，我想着我再去续费吗？我绝对想的是我绝必要换个美容院，对吧？你们要等那个卡快用没了，这个时候一提，对吧？人家一结合，你看前面服务又好，态度又好，每次又不跟我搞推销，每次让我舒舒服服的来，舒舒服服的走。你们的本质就是服务，对不对？你们跟这些男生的本质其实就是做服务工作，你以为是什么？他就是上你这充值来了，别人说了月卡3万，月卡3万，你非要那每一次他来消费，你就每一次他来划卡的，懂不懂？他是来划这个3万的卡的，你每次开口，每次不，然后只要是你推的项目，人家不升单，马上甩脸子，你这不是就是这个意思吗？你推的项目不升单，马上甩脸子，你什么意思嘞？我红包不给，礼物，别人凭什么要给啊？对吧？现在明白了吧？我们就是怕你们听不懂，什么东西要给你们解释的灵动一点，你知道吧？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角点个关注啊！没有加入粉丝团，加个粉丝团，加了粉丝团以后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二、周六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四晚上6点到晚上10点。然后大家要连麦的宝宝送4000个币的礼物排队，要学习我们的系列 class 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的宝宝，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的粉丝群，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面跟你们给个圈圈的入口啊！来下一个。好 Hello， 现在可以听到了吗？可以，你说。Hello， 你又关麦了。现在可以了吗？可以，你说。很高兴认识你。然后，我说一下我的情况吧。我是在一个有就是产业支撑的一个县级市，然后目前的话，今年过完年就是25岁了。我大概在18年的时候，也就是19周岁的时候，在一个特定的情况下，跟一个大我17岁的在一起了。但是当时可能也是为了疗伤吧。然后我们现在的话，就是我觉得我目前对他的感情的话，就是属于比较依赖吧。然后有点紧张哈，说的不太好。就是我们两个现在大概是从21年两个开始一起就属于创业嘛。然后目前的话，它是属于那个就是产业链那边，就是供货的那边。我这边的话主要是负责像找一些渠道啊这样的。然后就出于这样的一个关系，就是处的也像家人了。然后现在的话，我觉得我对他的感情更多的就是依赖，而且像家人一样，就是像一个家长的那种。然后我现在的话，就是在这个年龄嘛，然后在这个就是城市里，我自己个人的话，也是有一定的基础的吧。
就是我从18年我认识他的时候，其实他当时是什么都没有的。我们两个就他的经济能力还不如我的话也算是就是原生家庭的话比较普通吧，但我个人的话是有一些能力的，就是也可以赚到米。大概在20岁左右的时候就已经可以年入几十了，然后大概在22岁的那一年的话，大概就大几十这样子，然后这2年的话就是几十这样。然后我的问题就是说，像现在这种情况，因为我现在也到了这个年龄嘛，25岁这个年龄，在这样的一个小城市里，我不知道不是不知道啊，就是想要听一下曲曲的建议。就是对于我个人来说，我觉得好像平辈的年龄的我又觉得看不上，就是心机不成熟，还有就是很多同龄的男生，甚至大一点的，可能他的经济能力还不如我又看不上，又觉得比较幼稚。然后稍微大一点的话吧，大概在30左右，甚至30以上，我觉得自己又就可能还接触不太到。然后还有很多就是都是已经结了婚的，有小孩的。这男的是围城内吗？哦，不是，离婚了。哎，注意一下啊。不好意思，你跟他不是围城内，为什么不跟他结呢？他大我17岁，外貌我接受不了。你接受不了，那你跟他耗什么呢？不是接受不了，就是怎么说呢？但他确实是性格啊、年龄，除了年龄就是性格呀，包括那个人品啊、三观呀，都确实是非常正。我让你跟他好，你说人家丑，接受不了。我说那你接受不了，你别跟他好。你又说可是他这好那好那好这好，什么毛病？所以说就是个人这一块儿，所以说才想要去咨询曲曲嘛。所以我跟你讲啊，你要么就跟他结婚，不要嫌弃人家长相，嫌弃人家年纪，这是最简单的一条路。你要是嫌弃，你就先趁早了断，不要耽误自己的时间。这就是重点。你天天骑着这个驴，你怎么找得着马呀？你天天骑这个驴，你怎么找得着马？你又没什么情感经验，你段位又低了，你跟这个男的在一起，你的时间精力什么的都扑在这个事情上面，你哪有时间精力去看别人呢？而且你又拿着这个男的的好去对比别的男的的不好。别的男的看到你的时候，你认识别的男的的时候，你怎么不想想人家男孩子是年轻啊，年轻帅啊？结果呢，你又拿着跟他的优点比。那是的，那一个男的要是像外面的男的那样年轻又帅气，又像他这样能够给你支撑给你钱，那男的轮得着你？但钱的话其实是我这边的可能就还要更多一点，因为我们两个是共同创业嘛，然后他这边的话没有经济能力的话不是没有经济能力，就是需要帮助的话我会帮助他，但是他每次他也会给我反馈，就他 Hello， 我听到了，我听不见了。Hello， Hello， 来重新连。搞米的时候不嫌弃别人年龄大，你们这米搞完了开始嫌弃别人年龄大了。给不了多少米，那不也是人家带着他创业的吗？来连上来。我心情很好，我每天心情都挺好的。我每天心情挺好，连上来，人呢？年入几十万的可以验资吗？个几十万有啥好验的呀？你说百亿，你也验一下。昨天我有个大哥特别搞笑，他说我听你的直播给我听自卑了，他说怎么动不动百亿，哎，以后不能这样啊。他说以后你跟你的直播间定个规矩啊，再上来说哪个这个100亿那个100亿的，你跟我那个说这个男的一年给你花了多少，首先问完了2000万哈，晒发票。我那个大哥昨天我那个大哥跟我吃饭，他说我气死了，他说我觉得我一年啊，他
他说给我家里花1000多万，他说我觉得我已经蛮厉害了嘞，怎么到你们那个直播间屁都不是？说我好烦呐。他说你以后让他们晒发票，把发票都贴出来，然后再来跟我谈一年花了多少钱。不好意思，刚才断线了。不好意思，刚才断线了，现在可以听到吗？可以，你接着说。哦，就不是你们理解的那样，并不是说别人带着创业，其实是我们2个一起，而且我们是21年开始创业的，而且在创业之前，我挣到的米是比他还要更多的。嗨，那你不是整个猪脑子啦啊！创业之前你比他挣的米多，那你跟他2个人搞什么嘞？你跟他2个人，他又比你大17，他又比你穷。没有，我的原生家庭有很大的创害，然后我在当时18年那年是我特别困难的一年，就是我觉得我事业方面各方面都是很顺的，就是原生家庭方面带来的痛苦。那经历跟他在一起就是这些年，我觉得我也是走出来了，但是我现在又对他产生了情感，所以说我也是想听一下曲的这个建议。哎呦，我觉得一个人他能给你带来正能量，他还能够跟你一起共同进步，你就跟这个男的结婚挺好，我看挺好。但是确实要面对的东西还是蛮多的。没有但是，所以说没有但是，你别的路也不好走的。你现在心里想的那些，想找那些人，你又跳脱不了你这个圈子，你能到大城市去吗？目前我这个圈子，就时间比较久了，我就是人脉资源也比较多。那就没有但是了，对不对？因为你想要的那种人，什么还要年轻的，比我有经济实力的，这个那个的，那你得在大地方去找。你们那个地方怎么可能找得着呢？你都没有这个土壤，那就没有这个但是了。你跟这个男的该结婚结婚，该往下一步走往下一步走，以后的事以后再说，过不下去了再散伙，这个就是我对你的建议。你说你又有感情，2个人又共同创业，2个人又有共同利益，这种关系我一点问题没有。明白了，对，现在就是这样的情况。人家还能治愈你，你跟别的男的在一起，说不定你又老毛病又犯了，什么这原生家庭那原生家庭老病又犯了。对对对，确实这几年我确实治愈了我很多，而且跟他的话也学到很多东西，反正2个都是互相的。这个关系是没得说。我现在就是呀，那你还既要又要个什么呢？就觉得自己也有点就是想不明白，然后拎不清，又既要又要的，所以我说想跟去龙家卖。在这段关系里，你取得的全部是正向价值，这段关系对于你来说就是叫有价值的关系。有价值的关系，它就值得去尊重，值得去维系。为什么说它是有价值的关系？第一，它能治愈你的情感；第二，它能跟你相互的、相辅相成的往前走。所以这个关系，无论从物质上、从精神上，它给你都是正向价值。正向的价值你就把握住，你就维系好。实在有一天他开始给负向价值了，你再来想我要不要换了这个人，换了这个关系。明白了。好，谢谢啊。就这样啊，拜拜。拜拜。我那个大哥是蛮搞笑，我快笑死过去。他说他听我直播给他听郁闷了。他说以后你让他们，你在这里搞一个那个财富排行榜。他说你在你直播间搞个财富排行榜。他说你让那些连麦的女生上来搞财富排名，说这个男的一年给我花了多少。他说怎么上排行榜？贴发票上。他贴发票上排行榜。那我就信。他说本来我们觉得自己还蛮是个人物的，怎么到你这屁也不是了呢？他现在是我的铁粉。真的，他现在是我铁粉。他说他特别喜欢看我直播。他说我起码推荐身边6个女生买了你金贵的关系啊。他说只要是哪个女孩子那个拿了米完了以后又不给情绪价值的，他就说哎，你去学习一下金贵的关系。哎呀，我这都是有格局的大哥，知道吧？哎，有格局的大哥，对，以后就叫他发票哥。以后这个大哥在我们的直播间里有了一个专属昵称，叫发票哥。金贵的关系，金贵的社群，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啊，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面跟你们给一个圈圈的入口。
大家通过那个圈圈的入口可以找到我们的金贵的关系，可以找到我们团队，跟我们1V1一样。要连麦的宝子送4000个币的礼物，排队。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来下一个。Hello， 你好，你好，喂，哎，你好，曲曲，哎，你你好，我现在网络好，然后声音不吵，好的很。我是金贵的学员，然后我今年过年的时候正好把这个金贵都看完了，然后我的问题是这样的，我现在是96年，然后26岁，我现在跟我男朋友已经谈了3年，然后我们2个是同一个工作，就是做金行业，然后呢。我这个人是比较，他是大我4岁，然后我这个人的比较优点呢，就是我和你一样是那种情绪比较高能量的那种人，然后他这个人呢就会踏实一些，然后有的时候，优点是他会给到一些金行业的资源给到我们一起合作，然后缺点就是他这个人，哎呀不怎么会聊天，情绪价值给不到位，有的时候我在学习这些金贵啥的。就是他跟不上溜吧，然后我就在想那个，我现在的情况，那然后我们的收入，我们是很普通的那种人，不是那种几百万，就是年薪的话大概都是几十万左右，就大概就是这样子，然后在深圳，然后我现在的问题就是我现在是结婚，还是说找一个可以给我提供情绪价值的，然后原生家庭也比较各方面比较。稍微 OK 一点的男生，你就觉得这个男生他有点不提供情绪价值，对情绪价值不会聊天，然后其他方面也会，就是比如说学习一些东西他也会差一些。责任心、付出意识呢？责任心、付出意识这个是没得挑的，那就行了呀。这个是很好的，你找结婚对象找这样的没问题啊。你现在身边有别的选项吗？如果我开始找，还是你多大？还可以的，我26岁。你跟这个男的在一起多久了？已经2年多，快要3年了。2年多3年了，那说明你俩相处没毛病啊。相处是啥？没啥毛病，就是也不会吵架什么的，但是就是。我像你一样是比较高能量的人，我希望我的生活是充满欢乐，然后有意思一点，对吧？高亢一点。哎呦我的妈呀，你有意思高亢，你要男的，然后你老公跟你搞有意思高亢，那我告诉你，他的能量在你这里绝对释放不完啊，那个释放不完的能量绝对就要到别的地方去释放，知道不？是啊，哦，对，你一定要搞明白这个女的能量高吧，你还可以搞别的，男的能量高，那绝逼不是搞别的，只有一个渠道。我这么跟你讲啊，只有一个渠道，就是做皇帝男。只有一个渠道就做多偶男，皇帝男没有经济实力，不一定能当皇帝男。那其实你的建议就是正常去走呗。对呀，2个人处2年半3年，啥毛病没有？人家也有责任心，也愿意付出，2个人共同进步呗。以后你要不你带着他，要不他带着你，共同进步呗，找结婚对象嘛。可是我觉得还有好多东西没有体验呢。没有体验，你现在要去找体验，我怕你后悔呀。就是没有时间了啊。你可以偶尔开个小差体验一下。好吧。我又不是，我又下不去这种，就是那种1对1的还好一点。如果1对1，然后再搞一个，我还接受不了。那行吧，那就好生的谈恋爱，往下走就完了。继续走就好了。好，那我好像还有一点时间，那我再问第2个问题。就是第2个，嘿嘿，就是我现在是这样子的，是工作方面的问题，这是第2个，就是我现在是在那个这个可以说的吗？PA 保险。这可以说的吧？我现在 PA 保险，然后呢，我是想转行到那个 PA 银行。其实我实际上做的工作也是关于银行的。那您觉得现在这种情况，就是这个环境，这个深圳，你觉得保险行业
对于一个普通有高能量的人，但是人脉资源普通的人来说好一点，还是说银行行业会好一点？我比较倾向于前者。啊，可以啊。我比较倾向于前者，因为我觉得你想的问题只是你需要解决流量入口的问题，你在这个事情上动脑子就好了。是的，是的，好的呀，好的呀，那我没什么问题了，好，就这样啊，可以了，谢谢啊，好，拜拜。儿总，这刚不是这个，你干嘛了？你听到一个不好玩的故事你就跑溜了是吧？溜了，我没胖，我哪胖了？我是到武汉我的脸就肿，我不是胖，我是一到武汉我脸就肿，每天都在喝大酒，一喝到凌晨几点，那能不肿吗呢？我这每天，你们哪里看得出来呢？其实我每一场直播都是在宿醉的状态下面给你们播的，这多少也有点天赋异禀，知道吧？圆了点点，我没圆，我没有，没圆。不行啊，你这样再这样的话，你得给我上华子了，要不然这事儿过不去。我没圆，我没圆，美颜没调好。哎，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子左上点个关注啊！没有加入粉丝团，加个粉丝团。怎么能够说别人圆了呢？明明就没有。然后没有看过金贵的关系，没有学习过金贵的关系，没有进金贵的社群的宝宝啊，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面给你们给一个圈圈的入口。明明就是很瘦，瞎了吗？你们为什么要捂上你们的眼睛看我的直播？这个特效跟华子一样的，不行啊！那你送那个之前没有说我圆呢？你是送完了才说我圆的？你怎么能这样呢？来下一个，那个特效我知道跟华子一样的，我这不是不知道它叫啥吗？那个特效叫啥呀？我知道它跟华子一样的，看那个震撼的效果我就知道了。那要不是跟华子一样的，不能有这牌面。对，我一直都还有点咳没好。下一个是谁？麦序暂时满了，现在才11点，也没几个人送就满了，都是上一场没搞完的。今天没有太多人送，怎么就满了呢 ？Hello， 你好。太多人送怎么就没？哎，怎么有回声？你重新连一下来，有回声。怎么一上来就满了？小助理说今天半排满了。我离远一点就不远了，小爸爸，你快看看我，我离屏幕1米远我就不远了，对吧？要不然就是头发的问题，反正不是我的问题。Hello， 你好，你好，哎，怎么暂时离开了呢？怎么暂时离开了呢？哎，好，喂，你好，你好，你说，哎，断了。猪猪侠断了，圆了更可爱，谁要可爱呀？我们不要可爱，我们要性感、妖娆、妩媚。Hello， 你好，我都喜欢说话。怎么？哎，你这个怎么回事？为什么我一直有回声啊？你大点声音说。不知道。Hello， 听见吗？哎，好了，你说。啊，太好了，主持你好。我的问题就是，我经常遇到想要吃软饭的男生，甚至我的前任就是一个软饭硬吃的男生。我现在是真的，然后我的择偶标准就因此改变了。我以前的话就是觉得这个男孩子只要家庭还好，然后人品不错，那我就会和他交往。之后呢，我的择偶改观了，就是我要找和我消费标准差不多的，但是我的父母呢，
他们批评了我的标准，其实我是来问和父母相处的那个事情的。我就觉得他们对于我的定位是和我自己对自己的定位是不是有不一样的，还是怎么样？你多高啊？我163，体重105。长相打个分。6分6.5分吧。 OK， 正常人。正常人，你也不是特别的胖啊，又不是特别矮呀，干嘛要人吃软饭呢？我先问你的基本盘，知道吧？因为有的女孩子，你要是跟我说我200斤，我1.6米，那我就觉得吃软饭也没太大问题。你没问题啊。你知道吗？我遇到一个男生，他是我们，因为我是在日本读硕嘛，然后是我们日本当地就是最好的2个大学其中一个大学的一个男，他是读博士的，是读经济方面，他直接上来就跟我讲，他的人生理想就是做小白脸，就是想找富婆，他的人生理想就是反正大家都是要退休的嘛，那早点退休时间就有什么不一样呢？他就这样直接跟我讲。然后你还跟他好？我没有，我第一次我就不想，我觉得他好恶心，我就没有再跟他说话过了。然后我也会遇到很多男生，比如说有一个但是他年纪不小，他是在美国读本科，现在他只是上来姐姐的叫，然后说，哎，姐姐你知道山本耀司吗？你知道这个牌子吗？我说我知道。然后他说好贵啊，我买不起，哭哭嘤嘤嘤，就是这种男生。你在哪儿认识的？都是就是我以前是你在这认识的夜场里面，别个在那上班的，你咋认识的？我也很奇怪，但是不是，就是我以前是在那个美国读本科的，有一些同学就关系网认识的。你这个圈子有点问题。你平常跟男孩子在一起的时候，你会很大方吗？基本上都是 AA 啊。你看我们都不 AA， 没有 AA， 首先就是不 AA， 知道吧？AA 容易吸引抠搜男。首先我们就是不 AA， 男孩子买，首先就是单，基本上来讲，先你让他买，明白吗？先让他买，控制住自己付钱的欲望，首先这个很重要。我可以假装要 AA， 但是呢，我不是真 A， 是吧？你先买完了，我说，那我给你 AA 吧，是这样的一个意思。然后他说，不用我就说，那谢谢，就是这样，知道吧？首先你第一个筛选门槛就不对。但是他们好像就是那你要 AA 那可以啊，那就 AA 吧。那你就不用再见下次啦，就好啦，就换人啊。当然啊。懂了。快速的换呢。那我该怎么和父母讲呢？就是感觉我父母他们对于我就是找个人品好的男生就可以了。没有啊，你说他说什么你都说对啊，我也觉得就好了，你不要跟他掰扯呀，那有什么好掰扯的呢？不用掰扯，他说的也没错呀，你是要找个人品好的呀，你找的男的人品也不咋地呀，就前面那个。天哪，确实，人品好，难道大方不属于人品好的一种吗？因为我现在自己的那个每月的消费可能是少的时候2-3个，多的时候4-5个。我在想，我是不是要和男生在交往的过程当中，我要表现的自己消费水平没有那么高，需不需要这样子？不需要，不 ，no， 表现出来的就是我的消费水平就是这么高，你得匹配住我的消费水平，咱们俩才能交往，这个是必然。我就是这个消费，好，我懂了。那我就不需要什么改变。不需要，对你非常好，以后就不要 AA 就好了，好吧 ？AA 就是说我不想再跟你见面了，我可以给你 A， 明白吗？我真的很喜欢这个男生，我一看他是个大方人，我还可以我先买呢，对不对？我买一次单，我看他会不会请我嘛，对不对？他会不会回请嘛？他会不会做这个动作嘛？对吧？起码要有这个意识吧，对不对？因为有些男的就是会，我跟你说，那抠男的一眼就能看出来的呀。你今天请了他，对不对？然后他说请你，然后他就请你请个很便宜的地方，然后你们在见第3次的时候，他就又会找一个贵的地方让你请，这都很明显的呀。
不了2-3次，一个人不就看得明明白白了吗？行，我知道了。还有问题吗？好，谢谢菊菊，拜拜。没有什么问题。拜拜。这都是属于白富美的困扰，白富美的困扰，知道吧？我们以前小的时候，我跟你讲，小的时候也遇不到什么这种呀，哪有 AA 的？我可没钱给你 A， 我可没钱给你 A， 我每个月买衣服都不够，我每个星期第一天我就把生活费花完了。你要叫我出去吃饭，你别说 AA 了，你叫我出去吃饭打车钱我都没有。打车你都得给我叫车，你不给我叫车我那个门都出不了，我只能在家待着，是不是？我一个星期第一天我的钱就全部拿来买衣服了，我哪里还有钱出去给你 AA 呀？你们也是太有钱了，还有钱给男孩子 AA 上个学都是穷学生，大家都是穷学生，凭什么只有你有钱跟男生 AA 呀？对吧？真是的。而且我要是遇到 AA 的男生，我这个人是不行的。我就是在那个当下，我就觉得AA 呀，我 A 可能会给你 A。我以前呢傻一点，以前我受不了跟别人 AA， 以前谁要跟我 AA 我就把它买了。但是我现在不会了，谁要是要跟我 AA 我就跟他 A。我想那能少付一半，那也是钱呢，是不是？能少付一半也是钱。以前如果人家跟我 AA， 我必然把单一买，出门拉黑。但是我现在不会了，我现在就是先 AA 再出门把你拉黑。能少付一半，咱也不吃这个闲亏，是不是？白富美管住你们的钱包啊，不要动不动的就想买单，真的。来下一个来。下一个 Hello 你好。你好，曲曲。哎，你好，你说。我先介绍一下我的个人情况。我今年25岁，然后我现在的男朋友是比我大15岁。我现在跟他相处是2年的时间了。我的基本盘很差，跟他认识的时候我是恋爱脑，什么都不懂，所以跟他2年，对于我跟他的经历和他给我的物质回馈相比是不成正比的。我跟他在一起2年，没有认识过其他任何的异性，所以后来我就开始调整我自己，然后在社交平台上去认识了新的人。然后最近我认识了新的一个男性，他的条件是非常好的，给我表现的是非常好的，是一个富2代吧，家庭条件非常好。我们的进展就非常快，然后他就在问我说今年我有什么打算，我说我想做这个平台。他说好，那就是有个姐过来，你可以跟他一起做带货之类的。然后我还说我自己想做一个账号，因为我平时喜欢打高尔夫，我想做一个高尔夫的账号，我也跟他表明了。然后他也跟我说了，可以支持我去做，然后还说每个月可以给我10W 的生活费，就这样的我都没有提，全是他主动提的。所以就现在我们聊了没多长时间，没几天的时间，他都已经聊到结婚的地步上了。所以我就在想，这种想法还有这种做法是不是符合逻辑的？你们才认识几天？认识10天吧。那当然不符合啦，那当然是画大饼啦。对，所以我就想连线问一下这个问题，这种想法有符不符合逻辑啊？还有面对这种人的时候应该怎么办？先让他付出在前。他说什么就先拿一些来看看，懂了吗？就像我刚刚说我们那个大哥的，说了富豪榜怎么看，贴发票看，懂不懂？你们天天画大饼，说别人，那你先那个，要我们确定关系的话，那你先送个定情的礼物吧，对不对？你不是说1个月要给我10个 W 吗？那你就先把1个月的生活费买一个礼物先送给我吧。就是我跟他见面之前就要跟他提这样的要求。当然了 ，of course。OK， 提完就没了，再发就是没了，这男的就没了。行，我明白了。还是要坚守这个原则的。
画大饼零成本。行，其他的我没有什么问题了，因为我就是那个认知也没有那么高，所以我在认识他之前，跟他接触之前，还是想听一下你的建议。反正就是我跟你说，不见兔子不撒鹰啊。好，那以后再有什么问题的话再说吧。好，谢谢。拜拜。来，我看哪个猪头猪脑的，来，这个猪头猪脑的，来，小猫猫，如果没了咋办？错过一个富二代，你看，这是哪个情感主播那里跑来的小野猪啊？这啊，这是哪个别的情感主播那里窜频道窜来的？这一看就是呢。还跑了怎么办？跑了个富二代，还有千万个给你画饼的富二代。这个世界上画饼的富二代多了啊，那千万个，还吓跑了怎么办？金贵的关系好好学习一下啊！我代表我身边的大哥劝你，金贵的关系好好学习一下啊，听到没有？那网上上嘴皮子碰下嘴皮子说我以后每个月给你给10万，那他这吹的都不算啥，你跟我好是不是？R总你跟我好，我马上办一家上市公司，我送给你。我不要股份，为什么呢？因为对于我这个人来说吧，钱不重要，赚钱的过程很重要。我这一辈子理想就是把我所有赚的钱全部送给我最爱的那个男人，那个男人就是你。真的，而且我的公司上市那就是时间问题，最多也就1年，要不了1年时间，我公司必然干上市了以后，我就把公司送给你，我1分钱的股份都不要，我就是只留功与名。好吧，那R总怎么能拒绝我呢？他绝对不能拒绝我，他要是拒绝我，他这辈子再也遇不到有女人给他这么好的条件了，他这辈子再也遇不到像我这样愿意给他一切的女人了，对吧？你说是不是呢？那个小猪猪啊，刚刚那个叫小猫的吧，我回答一下你啊，这就是好学生我们一般不回答，那个差生的问题我们要好好回答一下，知道吧？就你啊，赶快把粉丝牌换了吧你，不要让别人知道你是流窜进来的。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子左上角点个关注啊，没有加入粉丝团加个粉丝团。R总估计是把我的直播静音放在边上，他在搞别的事情，你知道吧？他长期看我的直播，估计就是的，把直播放边上静音，然后自己在那做饭呢，干什么的？做饭呢，什么吃宵夜呀？他就把手机放边上放着，他也不听，就看娃娃。他主要就是为了看我这个脸，知道吗？所以我说啥他也听不见，无所谓。当然没有学习金贵的关系，没有进金贵的社群的宝宝啊，需要严重补课的各位们啊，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面给你们给个圈圈的入口。来，下一个来，下一个。Hello， 你好，你好，你说，你好。喂，是我吗？是的，你说。哦，没提醒我，不好意思。是这样的，曲曲，我呢有一个闺蜜，然后呢几年前处了一个这个男的，然后呢现在是分掉了，但是呢现在有一些经济瓜葛，想来听一下，给请曲曲拿个主意。是这样的，我这个闺蜜呢，她是一个小苹果。然后呢，长相气质啊什么的也还可以，自己的年收入嘛也有一个30多万啊，30多个 W 这样子。然后这个男的呢，他们是个同学，但是呢他是一个做企业的，如果说论身家呢，可能资产也差不多有1亿个 W 这样子吧。但是他每年的就是制造业嘛，企业收入可能也有个小1000个 W 这样子。然后呢，他们是同学，然后聚会认识以后呢，就是大家感觉比较好，然后就在一起了嘛。但是平时呢，这个男的相对来说呢也不大方，就是用钱让他们吃饭啊，都是去那种小排档啊之类的什么，就是反正给他送个包包呀，
几百块钱的那种。我这个闺蜜她本身自己平时用个小包包嘛，还有普通就是有个几千个W 这样子，但是什么几千个 W 咋？那这啥计量单位呀？你这一个二个的，不是。就是这个男的送他嘛，也就几百块钱的东西，然后这个女的她自己呢，正常用个东西嘛，也有个几千块钱的。这男的送这女的送几百块钱的东西，你是说的几百块钱吗？对，几百块，就是你这连啥卖呢？这也值得花几百块上来连个卖呀？不是这个意思，这几百块，你那男的报销不？这个连卖钱的男的报不报销啊？不，就后面还有后续嘛，就是说，这个意思呢，就是说我这个闺蜜她其实也就是当时就是有点上头嘛，反正大家那个男的形象气质嘛也还可以，他是自己是扯过快热症的，那个男的呢是围城内的，反正两个人年龄呢，那个男的比他就稍大个几岁吧，也大不了多少，然后呢就处的还挺愉快，他也不是在乎他钱W 就是这样子。但是呢，就是这个男的，反正也给他前后，大概后来小孩上学嘛，拿过个10个 W 的这样子，也是他主动的，就是也没花他多少米。然后一段时间以后，大半年以后呢，这个女的当时要买房子什么的，然后呢就给他借了50个 W， 当时呢也写了借条的，然后呢。过后以后呢，但是这个女的也帮这个男的，就是说挣了一点的，就是这个有个项目啊，请个专家呀什么的帮他筹划模了。这个项目实施呢，他肯定至少货业增值能有个100个 W 这样子的。就是当时没有实施，但是这个项目是肯定要实施的，就是因为他们后来2年以后分了嘛，他反正也没关注这个问题，其实他也没想他要出那个什么这个钱什么的。然后这中途呢。就发生也有其他的，就是说，这个一件事情呢是什么呢？就是这个男的，我这个闺蜜呢，就是过了1年以后呢，她单位里出了一点事情，然后呢，就可能就是那个时候搞得比较紧嘛，就处分了，也调离了岗位了什么的，就手上权力也没有了，然后反正收入几年下来，可能也少了几十个、70、80个 W 啊这样子的吧，就是奖金啊什么的也扣了啥，就是7、8、8。然后这个男的在第2年的时候呢，就提出来要叫他先还个10个 W， 但是那个时候呢，他刚好处在那个时期，可能说了一下，也就没有好意思再提。然后到了第3年呢，就是这个男的又提出来，意思就是说，你是不是可以先还个20个 W， 还叫他去，是不是先去银行贷款啥？然后我这闺蜜可能就确实觉得这个男的就你就太不咋地了，一个就是说他当时正处于那个困难的时候，还有一个那小孩刚好在外面上学，自己呢也损失了那么多，那个时候确实是很困难，所以就是觉得这个事情就闹掰了吧，就跟他也主动跟他说，那就分了吧，反正以后这个钱就是说还是会还你，等他自己时间宽松以后，然后缓过的劲过来。然后这个事情呢就过了这个几年，也就是说他们分开已经有2、3年了吧。但是这中间呢有一件事情，就是当时呢这个男的他老婆出轨，不好意思，那个一下子没注意，他老婆呢就是他不要再说他这个词了，不要再说这个词了。好的，就是他是那种呢，还不是普通的，就是他可能还找了一个那个跳舞的一个小白脸之类的，那个男孩子的年龄还跟他儿子似的。不是跟这有啥关系啊？你今天的主要问题是什么？怎么又扯到人家家里人去了呢？对，你听我说完，这里面有事情，就是他那个后来这个男的他想抓包，就那个时候他们还没分嘛，你还有4分半钟啊。抓包以后呢，他又没有想请其他亲戚或者朋友的话呢，就会路线，就请我这个闺蜜帮忙。她当时手上面也有资源，有一些人家求着她办事儿的。其实她很不想介入这个事情，但是呢，他求她，他就给她把这个事情办了，然后也悄无声息，也没有任何的就风平浪静，然后这个事情呢就过了。然后呢，结果现在过了2年，去年呢，这个那个男的意思叫这个女的，就是说你钱那个问他了，什么时候那个还啊？我这个闺蜜就是说暂时还是有困难，还2年以后宽松了以后再给他。结果居然这个男的发了一个那个东西计划函给他，意思叫他从22年明年1月份开始每个月都还钱，如果不还钱，有1个月就可以起诉他，然后或者是说那个要付所有的利息什么的，给他气坏了。
气坏了以后，他可能就给他说了，以后就是说不是你这个钱也没有必要还你了，对于你帮过我，我也帮过你，然后呢就是说你还要付我钱的啊，就是那个就是说他老婆那个事情嘛，就是说快一点提问。好，现在的意思就是这个女的她很生气，然后她想的就是说不是说我钱肯定就是说没必要还你了，但是她想拿她那个老婆的这个事情呢，也是说不但出口气，还要跟那个男的要钱，然后就是说想请去问一下，一个这个钱是他可以跟他就拿这个事情说白了就要挟他呗，就是说我觉得你们挺搞笑的，你知道吧？你多大年纪了？多大年纪？你们年纪不小了吧？那说这话是幼稚至极。这女的估计也是体制内的吧？小苹果，哎，什么玩意儿啊？出了一个事情稀巴烂，不是？就你们很搞笑，知道吧？这我都不知道你们怎么活这么大的。人家给你那是借的钱，清清楚楚有借条的好吗？你们给别人帮忙，你们是没有提出过什么东西的，没有白纸黑字写明白的。你们自己人在江湖上面打交道，你们自己不写东西，然后不写东西就想事后再找人要好处，有这种事儿吗？谁能给你啊？我真是服了，这还拿这种事情，这种事情怎么弄他呀？怎么弄他？把他名声搞臭呗，名声搞臭了，他就能给米。想啥呢？他现在就想的那个男的，他也是小有名气的，就是他肯定是在乎这个名声。有个屁用！因为就是在乎什么呢？他在乎什么？他在乎什么？那也是顶多就是说他跟他家里那位扯不扯快乐证的问题。什么在乎什么呢？他是绝对，因为当时就是就知道是绝对不会扯的，而且他非常在乎他的名声，所以就是他那又怎么样？你觉得这个点能搞到这个男的什么？这个点能搞到这个男的什么？这个点只能搞到这个男的家里那位，他家里那位不爽，哎，头抬不起来，有什么用呢？他家里那位在家里做牛做马来赎债呗，关你们这个事儿什么事儿？假设这个男的他为了比如这个事情不被泄露，他是不是愿意花不可能来封这个女的可？不可能！我今天就把这个话放这儿，不可能！我告诉你，这男的除非脑子有病，你随便怎么搞。你需要怎么搞怎么搞，我要不要跟他扯快乐针那是我的事儿，对不对？不是，你要是要让他名声臭了，那就让他名声臭了，名声臭了我再考虑。他们以他对他的了解，他们也是同学的，他不会的，他绝对不会。我告诉你，就你的这个表达，你的这个闺蜜脑子本来就糊，还什么凭他对他的了解，他对他什么了解啊？他对他有个毛的了解啊？他对他要是有了解的话，当时那么多次这男的找他帮忙，他不开这个口来让那个男的给米来，他不开这个口来说他就不好意思呗，这50万妈了，现在就说好，要不然我不给你帮这个忙。他为什么不开这个口呢？脑子浆糊的要死，还什么凭他对他的了解，他对他个屁的了解，除了自以为是啥也不是，真的。对的。就是这样的，除了自以为是啥也不是，还他对他的了解，我听不得你们这话。你们要是真能了解这些男的的话，还能把自己搞得如此境地，搞个50个 W， 搞这么多年，还什么还要还钱？气的年没过好，然后你自己找的事儿好吧，自己找事儿。我告诉你，你们要这样搞的话，最后还把自己的罪名越搞越重。本来呢只是欠米，你不还呢，这男的也把你没太大个办法。他也就只能该诉怎么着，结果最后还被你们搞上了一个敲诈的罪名，你们还见得了鬼些，还在那瞎搞，我真是服了。哎呦，老老实实的，该怎么聊怎么聊，对不对？那我这样啊，你好好聊，对吧？我给你帮的当时这个忙啊，你挣多少，那么你跟我给多少佣金，对不对？这个事儿首先第一码，第二码，当时你家里人这位啊出了这个事儿，我前后花了多少？那这个米你要给我。好，那么排开这个50万，可能我中间花了30万，最后剩了20万，那么我只能认这20万的债务，你同不同意？同意，今年我们白纸黑字把它写下来。这样聊，好吧，就这样，拜拜。行，好，谢谢。一听就是那年纪不小了，当个小苹果，当了个莫名其妙，真的，我在听你们讲话都累。哎呦，我天哪！哎，我跟你们讲，好多那小地方小领导，女的不知道怎么当这个领导。每次他们来因为我们这很多客户都是这样的，知道吧？我们这好多客户都是底下小城市的一些就是这个体制内的小领导。自己也有点小权力的，他们在那地方是方方面面的，还蛮多事情他都能摆得平的，蛮多资源他都能牵得上的，一天到晚的不知道在干什么，
都不知道，完全看不懂，都不知道他们怎么搞的这个岗位。我是看着看是看不明白啊，就一天天的被男的白批，一天天的被男的白批。那些男的就是为了他的资源，为了他手上的这点小权利来接近他，完了以后他们自己就觉得爱呀，爱的要死要活啊。别的男的都知道跟你打50万的时候我要让你写借条，他呢给别人帮忙的时候从来没想着说让这男的跟他给点什么好处。你们喜欢当菩萨，那你们就一当到底呗，对不对？你要当菩萨你就一当到底，对吧？别的男的跟你开口的时候你蛮好意思开，你跟他开口的时候你屁口开不了，然后呢等着被别人抽胡算账，到时候还想说，哎呀，我当初给了他这么多，他怎么现在还好意思找我要这个钱？那个钱别个是借给你的，写了借条的，姐姐醒醒！真的，我以后开个节目叫姐姐醒醒，好不好？我觉得我以后可以开个综艺节目，我一个人是吧？我一个人可以开一档综艺节目，有没有哪个电视台来跟我签个约来？有没有哪个电视台跟我签个约？我们开一档节目叫姐姐醒醒。我真是服了，你们是不是都没听懂啊？他在叽里咕噜讲了半天，这好多人都没听懂说了个啥。我听到一半我就大概知道他咋回事了，我听到一半我不想听了，知道吧？我听到一半就知道咋回事了，什么玩意儿，一个个的，一个二个的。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子左上角点个关注，没有加入粉丝团加个粉丝团啊。然后我们的直播每周3场，加入一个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挂一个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啊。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然后要学习金贵的关系啊，把脑子搞清楚的。进我们金贵的社群的宝宝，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的粉丝群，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面给你们给到一个圈圈的入口。想找我们的团队做1v1也是一样的方式啊。来下一个，下一个谁？下一个。他们为什么要絮絮叨叨？是因为他们想把这个女生各种行为合理化，知道吗？他们想把这个女生各种行为合理化，把她的这种蠢用一种很合理的方式给解释出来。实际上你不管怎么解释，能听到吗？改变不了她的蠢。Hello， 你好。哎，你好，曲曲，能听到吗？可以，你说。我跟我男朋友在一起是4年多，今年第5年了。然后我是从22岁的时候跟他在一起，今年是27岁。然后我们在一起的这个时间呢，有一半时间是异地的，我在香港，他在上海，他是上海人。然后我们的情况呢，是一开始我们是非常相爱的。我们刚在一起的时候呢，他是就是月入2、3万的那种小白领。然后呢，他是从21年开始创业。然后然后创业成功了，到目前为止的话呢，每年收入大概有1000多个 W，而且照他目前的情况的话呢，他是就是后续的发展只会比现在更好，就是再怎么样的话，他的收入不会比现在差了。那么我是这段时间呢，我们是就是异地的时候，我是在香港读研究生，然后呢，读完研究生之后呢，在香港工作的1年。我工作的这1年时间呢，就是我也不知道他在上海创业，就我知道他在上海创业，但我不知道他发展的那么好。然后我是，在香港的1年的时候还省吃俭用，就是拿自己所有的积蓄给他买了一块50万的迪通拿送他。然后对，然后呢？然后我21年年底的时候回的上海。我回来大概没多久的时候呢，他就是给我弄了一个特别盛大的一个求婚。求婚当天呢是他是在迪贝尔斯高定了一个200多万的一个钻戒，然后加上就是求婚当天的鲜花布置和礼物大概是100多万。然后他的员工也跟我说，就是我在香港的时候，他就在准备这场求婚了，准备了有半年多的时间。但是目前的问题是我已经回来上海整整1年的时间了，我是21年底回来的，到现在包括求婚到现在也已经1年多了，我们也是没有领证，这是我的第一个问题。然后第二个问题是，我其实呢是真的是不图他的钱，因为我是真的就是想要他这个人的，我从来我算算他到我就是您之前一直说沉没成本嘛，我算算他目前在我身上投入也有几百万了，
就至少有这么多。但是他给我买的所有礼物，就所有东西，我从来没有开口问他要过一件东西，都是他给我买的一些，就可能我认为智商税啊，就那些不保值的一些珠宝啊，还有就是包包什么的，就是但是如果说他是觉得我现在价值过低嘛，就因为他是以前就是你创业成功了嘛，加上他事业盘子铺的比较大，他如果说觉得我没有办法帮助到他，那选择就是不想跟我继续，那我是可以接受的，我是可以祝福他，就是如果他能够找到一个帮助他事业的人，我是真的会替他开心的。但是现在的问题就是我不愿意相互消耗，所以呢，我就是为了及时止损，现在就主动离开上海，我准备回香港重新生活。但是他表现出来的就是非常的难过，非常的遗憾。然后这是我的第二个问题，就是他为什么不愿意跟我继续就是去领证，但是又不分开呢？就是为什么还要相互消耗呢？然后第三个问题是，如果我们后续还有机会在一起的话，曲曲您觉得我们会以什么样的方式在一起？然后怎么样可以说进入这个围城内？这是我的3个问题。你们俩多大？我是22岁跟他在一起，今年27岁，他比我大4岁。他是上海的，然后他是那个没领92证年的。没领证这个事儿，这1年的时间里你提过吗？我是不想去就是催他的，但是呢，我也是就是有意无意的提了，但是他的给我的感觉就是他不想结婚。怎么说的？首先是我提一下我们几个相处的细节吧。首先是他的压力非常大，非常非常大，就是因为他现在事业盘子铺得太大了，他自己都有点吃不下来了，他基本上不喝酒是睡不着，而且呢，他回到家里啊，他在家啊是停不下来的，他是从南走到北，从东走到西，不停的打电话，而且呢，就是一坐下来就是或者一躺在床上就，我感觉他的整个状态是他的心灵，我问你什么，就是你回答什么，你不要扯别的啊。你们俩对于结婚这个事儿，无数次的要领证不领证这个事儿，有没有谈过？怎么谈的？他就是说他现在状态不适合结婚。他说，而且呢，他对婚姻有些悲观，因为他身边几个合伙人，包括客户，都是扯了快乐证的。然后就是2婚的，然后呢，再加上他也是就是觉得说，感觉我在上海没有归属感，然后感觉我在上海也没有什么朋友。还有一点呢，就是我感觉啊，我考虑到，因为我在香港的工作是在那个外企500强嘛，就香港的工作还挺好，但是我回上海之后没有找到什么特别适合我的工作，就是凭着自己的这个学历在投行做一下就是那个机构业务，然后呢，就是因为去年的环境也不是很好嘛，就收入也不是特别好，所以呢，他可能就是觉得就是说，感觉我在事业上啊不努力，他觉得我在事业上不努力，其实不是的，而还有就是觉得我没有办法帮到他。我之前呢，也就是尝试过想要融入他的圈子，就帮他做事情嘛。但是后面就是上了1个月班之后，发现根本融不进去，因为呢，他手底下的人是要做事的人，而他呢只负责去维护关系，他只负责维护投资人啊、合伙人啊之间的关系。然后因为人家是指认他的，但是他做事的人呢，我只能跟着他底下的员工去做事。但是我去到那上班的时候呢，这都不重要，这是你们俩的问题啊。那个事情就是2条路，一条路就是叫带球，一条路带球。关系就自动往下推，一条路就是你回香港。对，我现在就是要回香港。其实你回香港就相当于是放弃这段关系了，你就是彻底放弃，开始新的生活。2种心态，基于2种心态，这2条路的走法，你是第1种心态，你就走第1条路；你是第2种心态，你就走第2条路。第一种心态就是，第一种心态我是不接受的。第一种心态是，我觉得这个男人，第一价值很高，第2我跟他感情也很好，感情也很深。那么第3是我知道我自己现在的价值不如他，所以我能理解到他内心的那重衡量，我能理解到他的那重恐惧，所以说我愿意先出让我自己的这部分的利益，然后来置换你的信任。
这是第一种。因为什么样的人是第一种的？就是说，他第一，他对这个男人的爱是够的；第二，就是他能够非常清晰的认知到人性底层的真实面。人性底层的真实面就是我一手打下来的单，我不想分给一个这样子一个，这就是看不到、不知道未来会怎么样的人，而且他跟我之间也没有所谓的孩子做连接，这个是人性的东西。你今天不跟他好，你换另外一个白手起家能挣到这么多米的男的，他依然是这个想法，他一模一样的，他不会有任何差异，不会有任何变化。他当初想跟你结婚是想的，那个时候他对你是有感情，但是他为什么不领证？他是在权衡，他权衡的点是什么？因为他自己白手起家的这个状态，他很害怕说就这么割舍一部分给别人。那么这种时候，要不然就是你主动的去聊婚前协议的内容，要不然就是你能够主动的去带球，把关系顺利的往下推。只有这个，你一定是先低头先退让自己的权益的那一方，你不可能等着他来退让的。这个就是第一种。第二种就是你刚刚说的，我觉得我接受不了第一种，为什么呢？因为你的心态里面，你觉得是我有必要吗？我对于钱没有那么大的诉求。如果我对于米没有那么大的诉求，我对于一个高价值的男性没有那么大的诉求，我要的更多的是一种绝对的平等，和我在这段关系当中绝对的被认可，无论我现阶段的价值到底是高是低，都不改变这个男人对我的极大认可。因为这个是我自己内心觉得，我的自尊心也好，对吧？我觉得，我的自我认可度也好，必须要维持在这个位置上。不管我们俩实际的差距是什么样，我都要维持这个。那么这种情况下，你就走第二条路。你不要想着说在这个里头拧巴，这个里头拧巴是拧巴不了的。你又想让他主动去推进关系，又想让他主动去付出，还想让他像1年前那样，还是想一定要把你娶回来，一定要怎么样，然后你自己只作为一个我接受，我接纳，我觉得我被珍重了，我被珍惜了。你想要这个状态，这是不可能的，因为这个是不吻合人性的哦。我现在选择的就是第二条路，就是回香港重新生活，因为我也想过了，可能他更需要一个能帮助到他事业的女人，但是我可以肯定的就是他对我是有感情的，他对我的感情是很深很深的，而且他家里呢也特别喜欢我。重点是什么呢？终局是什么呢？你要走就走，你不要再谈感情不感情了，你不要觉得你的走能够让他回来，你不要觉得你是后撤来push他结婚这件事儿没有意义，这就是我给你的结论。你做可以这么做，但是你做的目的一定不是说引导他来反追你结婚，不是的。你走了就是走了。那曲曲，你觉得我们后面还有可能会在一起吗？我说了呀，第一条路啊，是这，我跟你讲了第一条路啊，没有第三种，好吧？我跟你讲的都讲完了，这就是我的建议啊，好吧，那谢谢曲曲，拜拜，好，谢谢，因为我能理解他的心态，我能理解，但是我明确告诉你，这种心态达不成你要的那个两个人在一起的结果，知道吧？这就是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女孩子她的自我认知是高价值自我认知，这就是个点。她在一个高价值自我认知，且她认为自己的物欲没有那么高，她认为自己对那个男人的这个就赚钱的这个要求没有那么高。她是怎么想的？她想的问题是，我不是因为你赚了这么多钱才跟你的，知道吧？因为我不是因为你赚那么多钱跟你的，所以不能因为你赚了那么多的钱，你就开始嫌弃我。那这样的话，我宁可不跟你好。这个是他的逻辑。但是这个逻辑是没有办法推动你跟这个男的往下走的。这个就是你硬气，你可以硬气，但是你的这种硬气没有办法推动你们两个人的关系，因为他已经不是原来的他了，他不可能屁股决定脑袋，他原来的屁股就在1年几十万那个屁股上，他现在的位置就是1年上千万的位置上，屁股决定脑袋，知道吗？他变了，所以他不可能活在你这个思维架构里头，就是这样的。你认可的你自己的价值，在他眼里看来，现在就是不是那么个事儿，不是那么回事儿。他要考虑的是更为实际的问题。我真的能够接受让你来分担我的财富的这样一个结局吗？
但是我们俩这么深的感情，你让我主动去跟你开口说我们俩要签婚前协议，要让我的财产跟你没有关系，我又开不了口。所以这种时候怎么办？你提，对吧？你提，我跟你这么深的感情，我跟你这么多年，第一我不能提说哎呀我们俩签婚前协议吧，第二我又不能提说哎呀要不然你先怀个孕吧，这些话他都不想说，因为他知道你的高自尊，他要维系你的高自尊，他这些话他不能开口，怎么办呢？只能等着你来。所以我说了嘛，主动出让，这个就是你在这个关系经营当中的智慧，就是你要在这个关系经营当中，你想的就是我怎么把这个关系往下推，而不是我怎么去维系我的高自尊，这是两个完全不一样的概念。维系你的高自尊只能走第二条路。因为我们看的太多了，无数的优秀的女性，自己的高收入的优秀的女性，她是怎么错过这样一段又一段的高质量的关系的？其实就是这个点，她低不了这个头。她不像有的女孩子啊，这个时候如果是一个曾经她本来就是朝着米去的女生，她本来她就是要找价值比她高很多的这种女生，她就不一样了。她在这个点位上，她就会想说，我现在不破釜沉舟，我怎么搞啊？她想的就是，我就算是现在跟这个男的掰了，对吧？我也不一定能找到比他更好的，那我现在必须破釜沉舟，我必须把我自己的后路全斩断，我先一脚给你踹出去再说，我管他那么多，对不对？这个就是为什么很多你们会发现，最终把那些高价值的男性拿下的一些女生，往往他们的价值并不如你们所想的那个样子，并不是一个真正完全跟他匹配同等优秀的人，不一样，因为他们能够主动出让自己的自尊，明白吗？他把自己的那个高自尊往下压，他没有那种高自尊，但是你们不一样，你们的那个高自尊就会让你那个抬着的头低不下来，所以你要永远想就是我为什么要妥协？我不妥协，我不求着你，我也没有说非要你挣那么多米，你挣那么多米关我屁事，我跟你在一起的时候你又没挣那么多，你脑子里每天想的都是这，最后导出的你的行为就是继续独立，对吧？继续独立，继续独立发光也没问题，但是你要知道这件事情它是一个无限循环，就是你今天对这个男人是这样，你下一次遇到同等高价值的男人，你一样会这样，没有差别，没有任何差别，对吧？所以很多女孩子，为什么我们一开始就说了，为什么说不是你越优秀你能匹配住的男人就越优秀的？不是的，因为你在越来越优秀的过程当中，你也是让自己不断的在把这个自尊心不断拔高，你的自尊心不断拔高的过程当中，你遇到一个更为优秀的男性的时候，你没有办法低这个头，你没有办法低这个头的时候，这件事情在两性关系当中它就会成为你短板，明白吗？你那些优势它也在，但是从而就是双生的一个东西，你的这个短板它就诞生了，它这从高自尊就会让你成为两性关系当中的短板。所以这个时候有的时候你甚至抢不赢那个结了婚的有娃的，我是不是经常跟大家说为什么你会抢不赢那个结了婚的有娃的？你是个单身，你30几岁单身挣的也不少，但是最终你喜欢的那个男的最后找了一个结了婚的有娃的，有没有这种的？就是人家那个自尊能低下来，知道吧？没有关注的宝子左上点个关注啊，没有加入粉丝团的加个粉丝团，没有加入粉丝团加个粉丝团，没有看过金贵的关系，没有进过金贵的社群的宝宝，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面跟你们给一个圈圈的入口。我跟你们说，其实真的不要那么想不开，我告诉你，一个男人他对你有感情，他还能挣你，他还愿意去付出，愿意给你花，真的不要对于那重身份有那么深的执念，这个是我跟你们讲的。为什么呢？因为人心都是肉长的，知道吧？所有的人心都是肉长的，意味着他该软的时候他必然会软下来，同时也意味着他要捍卫自己的利益的时候他必然要捍卫。所有的人都是这样子的，所以说你们老是去纠结于那个身份不身份的问题啊，其实真的就不是在以终为始，不是在以目的为导向。如果你知道我跟这个男人在一起，其实我们俩之间是有很深的情感绑定的，你就应该明白，只要你们两个人能够持续的绑定下去，迟早他那一步会做出让步，知道吗？他就是个时间问题。
你现在也不用吃太大个亏，无非就是暂时性的身份没有嘛，或者说暂时性的一个什么婚前协议嘛，对吧？这些你看为什么老外的那些女的在这个事情上面他们脑子就很灵光。你看老外的那些女的，他们跟那些富豪在一起的时候，哪个不签婚前协议啊？没有不签的。但是他们为什么愿意那么干呢？那是因为他知道，第一，他做这个动作能够博取你一部分的信任；第二，他今天不跟你走这一步，他去找别的男的，也不一定能达到这个水平。何况你们之间还有感情，他在你身上押宝，是不是比他在别的男的身上押宝要靠得住一些？他们有的时候就想得很透彻，这个就是很多中国女性脑子里死也打不开的那个结。来下一个来。金贵的关系大家一定要去看啊，一定要去看，以终为始，以目标为导向，一切为我所用，一切为我赋能啊。Hello， 你好。Hello， 曲曲你好，能听到吗？你说。好，我先介绍一下我的情况。对方比我大12岁，我们都是围城内，但是我就是自己的情况关系不是很好。然后之前是因为中间有一个朋友介绍我到，对方是一个大国企的一个省级的老大。然后中间有人介绍让我到他那里去上班，之前说的是到另外一个部门，但是他见过我之后就说让我留在办公室，因为那是在他身边，就是暗示我，然后让我留在另外他的部门。后来呢我就去了以后，到那以后他就对我就是一直很关照，就是带我见很多业务上的，就带我，就是每次都带我去出席很多场合，然后在饭桌上也会特别的照顾我，就是跟别人就说起我怎么样。后来就是一直是这样的，然后1个月的时间之后，有一次就是跟中间介绍我们一起那个工作的那个人一起喝酒的时候，我喝多了，然后自己关系也不好嘛，就很恋爱脑的就那个什么了。然后对方是特别有那个就是男性魅力吧，我第一次见到他的时候就很欣赏，然后就是所以就很恋爱脑的，这就发生了。然后就是我跟他就是这样之后，我的想法是我想让他在事业上帮助我，他也完全可以帮助我，因为他的人脉很广。然后他也告诉我就是说我以后的路他会铺好，就是怎么样。然后现在对我的薪资什么也是比我的职位要高的，就是也是有这些帮助的。可是我总觉得问题，你们俩现在相处的问题。对，我现在就是要说问题。然后问题就是我过2天约他要想要谈一下，然后我就想说现在的调整就是职位调整，因为我是来的公司时间只有2个月，时间很短，是没有办法调整。可是他也没有就是在这个米上也没有付出过什么，然后我想跟他谈，我之前是有点不好意思的，然后就现在他是有的，但是之前一直跟我说，就说你有什么想法你就直接告诉我，我就没有开口。哎呦，你找个1v1吧，你适合1v1好不好？你这个情况蛮简单，你就适合1v1，就是老师不停的教你怎么开口就完了。就是老师教你开口，你复制粘贴；老师教你开口，你复制粘贴。你这个是最适合1v1的。然后我现在就是最重要的问题，因为我约他后天见面，我想把这个事情从头谈一下你。我想问一下你，我应该怎么说？根本没必要，你有点那个了，上纲上线了，知道吗？你太上纲上线了。你们这样子去上纲上线，其实是没有什么好处的。一上纲上线就变成谈生意了，一谈生意人就冷静理智。冷静理智了以后，他又会有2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是他认为你们之间是交易关系，他会下头。然后第2个问题就是这样子去谈的情况下面，谈的那个条件吧，容易谈的不好，知道吧？因为都太冷静理智了。本来应该是什么？应该是你们俩在谈情说爱的时候提诉求，而不是谈情说爱的时候提诉求，你占优势。正经经的拉个地方谈，你怎么谈得赢他呢？那谈不赢的呀。你就不应该这样，知道吗？你们这干嘛？只是在谈恋爱、看电影、喝茶，聊天可以风花雪月，
不应该是这么个谈，这种事就不是这么聊的，你就应该1v1，你隔一段时间让老师给你开个口，隔一段时间让老师给你开个口，平时就拉情绪价值，情绪价值一拉满，马上开个口，就应该这样。我应该就是被这个光环这个恋爱脑自己关系也不好。这种就是属于你们这种属于又卑又亢，知道吧？不是什么光不光环恋不恋爱脑，男的话都说到这一份上了，你还不开口，你们就是要站着要，知道吗？又卑又亢，想站着要，就是我又想让你给，我又不想自己说，我要你主动给，我要被动接受，这是很蠢的一种行为，这是非常蠢的。我知道，这就不是我们的学员，知道吗？你要是我们的学员，你就知道你的整个全盘逻辑是不对的。这种全盘逻辑是让你把握不了这种关系，在这种关系里你是无法获利的。那就是那我现在要怎么做呢？我跟你说了呀，不要见面，不要聊这些东西。就是你见面只说我想知道一下我们两个人会不会一直往下走，我每天就心里有点慌，对吧？讲这些。谈恋爱谈着谈着，然后再说啊，我最近有个什么想法，我有个工作上的问题，你能不能帮助我，或者能不能指导我？它是这样的一个概念。他之前是一样的，要么也是直接开口的。你看我穿这件衣服好看吗？下次穿这件衣服见你呀，那你要给我服装经费呀，就是这样的。开口是这么开的，那不是像你想的那个样子，你脑子里想的整个逻辑是全盘都是错的。对，然后因为他是老大嘛，他总是习惯于就是别人有事来找他，就是你要主动跟我说，不要等我告诉你，对，他就是这样想的。金贵的关系去学一下，然后1v1去报一个。我就是打算去买那个金贵的关系那课，那1v1我需要跟谁联系呢？这样的也是到我们首页粉丝群啊。行，好的。小助理给你给的一个那个，你就扫一下，好吧？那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就是现在就是职位给不了嘛，但是就是相应的高职位的工作他可以给。他之前跟我说过，他就说他需要一个身边这样的人，那这个我可以跟他直接说吧。他就说想让我去做，但又觉得我能力现在还不够。哎呀，能力不够没关系，那我边做你边教嘛。对，我就是想，那我就是跟在一起的时候就跟他随口说。我是在教你怎么说，你不要对什么，我是在教你怎么跟他说。他说这个话你就说，那我边做你边教嘛。我是在教你跟他说，不是这么对，我也是这么想的。不是什么叫我也是这么想的。我的意思是你说的对，我就是下次这样就对，你就这么跟他沟通啊。他说什么你就把你这个事儿往你要的那个方向推，撒个娇就完了。行，好的，曲曲，那我去跟助理联系一下。拜拜。好，你们就到首页粉丝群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的粉丝群啊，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面跟你们给个圈圈的入口。我跟你们讲了的，永远没有说不能开口这一说的，开口永远是对的，错误的是时机和态度，明白吗？时机要正确，态度要柔软，你的那个口就是一开一个准。没有说开口是不错的，开口永远是对的。那我们哪怕你当个主播，你还要开口才能要礼物，对吧？开口永远是对的，大家听明白了吗？正常恋爱当然也可以开口啊，简简单单。那我有礼物吗？我今天干嘛？你就说我每天对吧？比如说每天接电话呀干嘛的，自己报备行程报备行踪啊，是不是也很关心他这个那个的啊？这男孩子要是说你真好呀什么什么，你说那宝宝我表现得这么好，那情人节的时候我会有礼物吗？明白了吗？你一开这个口他就上去下不来，你要这样，平常表现得很好很好很好，什么都很好很好很好，什么都你好就这样。你到了关键时期，这个口一定要开，不能不开。态度时机，大家永远记住了，不是开口的问题。开口之所以会 low， 要不就是你的时机不对，要不就是你的态度不对，两种。一个时机不对，我给你们打个比方，时机不对显 low。今天的第一个连麦吧，还是第二个连麦，就是才在一起几天呢，就开始今天要一个这，明天要一个那，今天要个包，明天要个红包，这个就叫时机不对，对吧？什么叫态度不对？
哎，别人的姐妹，我别的小姐妹老公都跟她买包，你怎么像瞎了一样的啊？你装不懂吗？这就叫态度不对，明白了吗？你们要不就是错误的时机，要不就是错误的态度，没有说，你看我们都是怎么来说话的，你们想一想看，你们自己往里头套一套，有没有觉得跟自己曾经很相似啊？有没有这种似曾相识的感觉？我的小姐妹老公都跟他们买包，就我没有，不是这么开，这个口不是这么开的，明白吗？你们一定要明白这个道理。为什么你们开口会 low？ 就是你们内心呢又自卑，哎呀又不敢说，一说出来哇的跟妈直楚楚，一说出来就像抢劫，就是对吧？我跟你们讲，这个就叫连哄带骗，知道吗？所有的东西要连哄带骗，达到目的为止。什么叫连哄带骗呢？你们想这个词也很微妙，哄是怎么哄？今天跟你捶捶肩膀，对吧？明天跟你煲个汤，哎，后天送你上下班，后天给你送个饭盒。老公，我最近是不是表现得很好？我表现得好，那我可以提个要求吗？什么要求？马上情人节了，我想买个什么东西，我想要了好久，可是我舍不得，你能不能给我买？明白了吗？是这个概念。你们嘛天天的别人男的都话说到哪个份上了？别人男的话都说到，你有什么要求你直接说，别人男的话都说到这份上了，是吧？这男的他已经话头都说到这份上，其实你可以跟我直接提的，结果你还在，我们过2天谈一下吧。谈你妹呀谈，你动不动的就要给别个上课，是不是？你动不动的就要给别个上课干什么呀？别人男的都已经说了，哎，你有什么事你直接说，他就是过2天我们就要谈话了，过2天我们来谈一下话吧，谈个毛的话，你跟他妈见家长似的，你说是不是？哎，开个会讨论一下。这男的呀，他都已经把话提到这份上了，就是什么你们知道吗？是他已经抿到你的那个又卑又亢了，就是他已经在跟这个女的相处的过程当中感知到了，你又想要又不敢说，还想让我主动给，我他妈就不，懂了吗？他是这样的，所以这个男的他是到这个份上了，他才会，你要什么你直接说好吧，懂了吗？你们看你们有没有经常听到，其实很多男的都会这样，只是表达的态度不一样。有的男的他就是哎，你莫跟我搞这些，你要什么你直接说，对吧？有的男的就是说，你直接说好吧，对吧？然后就给你发个信息，其实别人是什么意思呢？他懂你想要，懂你不想开口，他就装傻，懂了吗？我跟你们讲，我要是说遇到这种情况，如果我角色调转一下啊，我要是觉得这个女的，我要是真的觉得这个女的还有点价值，如果我是个男的，我要是真觉得这个女的有点价值啊，你实在搞到我嫌蛮累，我可能会怎么样呢？我可能会说你说个数好吧，真的啊，我真的有可能会这样的。如果我是个男的的话，我就会说你说个数好吧，我都替你累，明白吗？所以你们一定要懂得顺毛驴摸驴到最后啪口一开就完了，就完事儿。工作上的问题，那男的说，哎，其实他有很多权利，你也让你知道了，对不对？你说那这个事儿能不能让我搞呀？可是他说，那你能力不够，那我能力总要提升呀，总要进步呀。那我跟你在一起不就是为了让你带我进步吗？那我能力不够，要是你还不带我进步的话，未来我们2个人差距只会越来越大，那你后面就会越来越不喜欢我了。我也想跟着你一起进步，你要给我一个机会呀，对吧？你要给我们这些小同志一点机会呀，对吧？这么说话，那男的绝壁就笑，信不信？他觉得就是笑，你们信吗？你们不信试试，那男的觉得就是笑，对不对？他说你搞得不好，怎么搞？你说那搞得不好，你到时候再惩罚我嘛？绝不绝？我跟你们说，有一些就是边缘化词汇，知道吧？这个边
元化词汇，哎，一出来，那男的绝对晕头转向。我跟你们说，报课啊！那个金贵的关系，金贵的社群啊，或是找我们 UV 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面给你们给一个圈圈的入口啊。来下一个，来下一个。下一个 ，Hello， 你好，你好，哎，曲曲你好，你说，稍等一下，我拿一下我的稿子。是这样的，我是金贵的学员，然后我之前也跟你连过一次麦。我上次的问题是我跟一个刚在一起的围城内的大哥，然后异国要怎么维系感情。然后当时你给我的建议呢，就是1个月左右跟他联系一次。我这段时间也是这么做的，大概5个多月了吧。哎，这个中间也有比较好的机会，是他有过生日，所以我也有给他有准备比较有心意的礼物。然后就是元旦的时候呢，我也有给他发这种年度的感谢信，因为我们俩在一起的之前是他已付出了60W 的这样一个诚意金嘛，所以我也是比较衷心的对他表达了崇拜、爱慕以及关心，还有感谢的这样的一封感谢信小作文。但是这些的情绪价值输入的他给我的反应都是很平淡，但是我觉得我还是应该按正确的路径去做，所以我还是一直这样做的。其实中间我会有一些情绪，但是我自己都已经消化掉了。然后前2天呢，是他有主动的来找我跟我聊天。在这期间，他除了我们俩之间的联系，就除了我跟他的这个频率以外，他主动找我的时候，我也是给他热情回应的。然后前2天他是有给我发了几个那种包包的品鉴，就是像那种奢侈品包包品鉴嘛。我就顺着这个茬儿就跟他聊到了其中一个包，因为这个包是之前我们俩在国内逛街的时候，我们俩都比较满意的，而且我很喜欢。但是当时国内没有金色，我就说反正你出差的话，你会去柏林吗？柏林的价格会便宜，到时候你看看好了。这2天他正好要去柏林，然后我就说，你还记不记得你要给我买包包啊？然后要不要我把照片发给你呀？你会不会买错是哪个款式？他就说别发，不记得。然后呢，我还是给他发了。然后发的时候呢，我又顺带发了我自己的照片。我说我怕你忘了我长什么样了，然后我也给他发了。然后他当时就说，就针对那个我发那个包包照片，他就说没看见。然后呢，我发的那个我自己的照片呢，他就说不够性感。然后呢，我就没提包包这个茬儿。我就跟他讨论起照片了。我说那什么样的照片算是性感的照片？你给我看看，你把你珍藏的给我看看。然后呢，他就给我发了一系列 L 照，那种国外的那种美女的那种啊。对，然后呢，我现在的心态就觉得说，其实这段时间我对他既没有情绪上的所求，然后我也没有去过度的引起他的关注，然后我的情绪铺垫也很到位，但是他给我的感觉是不是想进入这种低成本持有模式？因为这个中间这个包包我还提了一点，我说你答应我的事情你要做到，要不然我很没有面子的。然后他还说，我没有答应过什么的。然后我就没有争论嘛，我觉得没有意义嘛。后来他给我发完那些照片之后，我也就没有回他。今天早上他又给我发了一个信息说，这些包包都是智商税。然后我也到现在也没有回他。然后我现在就有点想后撤了。我不知道是不是可以用这个28定律，还是说需要继续再铺垫一下，因为毕竟我们俩现在之前花了60个 W。对，是怎么花的？以在一起为前提条件，直接打的线米。对，然后呢，在一起之后多久了？在一起多久了？我们在一起当时在一起半个月不到，他就出差了。然后现在是没见面。对，现在5个月了，对，没有见过面。然后中间有一次我过生日，然后他是在走之前给了我5W。没见面呢？他啥？就是我们俩好了半个月以后，他就出差了，一直在国外，现在也一直没有见面。然后60个 W 付完了以后，是在他走之前，他又给我转了5W，因为他当时知道我下个月过生日嘛，
就当他走了以后的下一个。那我想问你一个问题啊，60个 W 相当于就是说实际在一起就半个月。对，实际在一起就半个月，然后你还想在不见面的情况下还想要？因为这个包包是当时我们俩一起逛街的时候他就要给我买了，但是第一个是我觉得国内价格本身就比较高，第二是那个款式也不太对，然后我就说你在国外给我买，他当时也答应了，他说到时候我去柏林的话你给我发照片。不是，这不是重点，这不是重点，重点是因为你已经因为这件事情想后撤了呀。重点是你已经因为这件事情想后撤了，就是在没有见面的情况下你还想让他花呀。对，所以我在想后撤了呀。是我的心态有问题是吗？当然是你的心态有问题啊。哦，首先啊，这几个月的时间也没有人非要你对他怎么舔着怎么样，其实没有。你就算是淡漠一点或者怎么样，联系减少一点也不会怎么着。他回来了该联系还是会联系的。其实是个非常简单的事情。但是因为在这个不见面的时间里你还想去加大付出，不见面的时间里你还想去加大付出，最后就把双方的心态就搞得很畸形。他也觉得不值，他觉得不值，你又觉得哎呀我怼了这么半天情绪价值什么东西下不来。所以说并不是说他想进入这种低成本持有模式。我是最近有点纠结的点是什么呢？是我呢也看了你的一个视频，是说如果想让一段关系长久的话，你要维持原来那个点位。我们俩其实认识很多年，我都没有搭理过他，因为我之前的状态特别的高冷，但是跟他在一块好了以后呢，我就给的情绪价值比较多，也比较热情。我就特别担心是不是因为我这一点做的不对，就没有维持我最先吸引他那个点位，导致我们现在的关系走淡。你这个本来也有点不对，但是这个不是导致你们关系走淡，这是两件事儿。本身你有点小高冷，有点小高冷是对的，没问题。他跟你相处半个月的时间分开了，你就在一个比较合理的范畴内，只是比以前热情一点点就可以了，比以前在一起之前热情那么一点点，热情2分可以了，就够了。但是你为什么会这样去热情？是因为你在这样热情的过程当中，其实你是希望这种状态能够引导出更多。对，你是这个心态在推动你的这个行为。但实际上在没有见面的过程当中，你这样去做只会导致双向不平衡。对，我心态真的很不平衡，因为我觉得这段时间我也挺忠诚的，我也没有去搞7搞8，然后你的真诚又怎么样的？人家没有什么实际的实惠啊，不就是聊个网恋吗？有什么实际的实惠呢？对不对？让你发一个照片很过分吗？其实一点都不过分，就算是那种照片其实也不过分。因为什么？因为你现在在找别人开口，懂吗？你在开口啊，本身你不开这个口没这茬啊，没这个事儿啊。你们俩中间就算是淡一点联系又怎么样呢？他也不会怎么样。所以是我误解了他给我发那些奢侈品包包的意思是吧？不是，我认为他是想买的，你知道吧？但是呢，他想嘴贱，但是你呢有点 low，知道吗？有点没格局。说白了就是因为你不太相信一个在一起之前就给你打了60个 W 的男人，你有点不相信他。其实换一个有点格局的女的就不一样。这个你前面这个男的，那我们俩没在一起之前，他已经给我60个 W 诚意金了，我已经看到他是个愿意付出的人了。他就这样，那么愿意付出很简单嘛，以后见面了再拉感情嘛，拉了感情再看他付出嘛，很简单的一个事情。但是呢，你把这个事情搞复杂了以后啊，他给你发个包，本来你就是简单的说啊，那你帮我看看呗，干嘛的？他要是说看不见什么你就不用回了或者怎么样，你就是说哎没事，关键是你自己要玩开心，很简单，放着，爱买不买。人家就会这样，懂吗？爱买不买，反正我跟你说了，你买不买，反正我们俩现在也见不着面，你买了那都是多余的惊喜，见了面再说呗。其实他在讲那些话的时候，什么看不见啊，这看不见，不记得，不知道，其实很多时候他也有点这个撒娇的状态在里头。对，他是有点这样，他特别喜欢正话反说。所以说你老是要去顶这个针，就显得很 low， 就很 low。但我后来没有从来没有付出过的人，你这样去顶针没问题。但是他不是，他是一上来就打了60个 W 的人。你在遇到你这么一个顶针的一个对象的时候，他就觉得你 low。因为我们在金贵的关系里其实讲过了的，对于一个愿意主动去付出的一个男的，你老是去跟他这样搞的时候，他就会觉得你 low。实际上在我们的课里头我都讲过这个点。那现在他
因为后来我没有再提这个事情，他不是说给我发了那种照片，我后来也没回嘛。他等于现在的信息我没有回，我要怎么回比较好？正常回呀。他给你发啥了？他说他觉得这些包都是智商税。你就说我本来跟你在一起以后智商就变低了。好会淡一点知道吧？你们有的时候啊，就是喜欢拼了命的在那解释，在那搞，其实蛮简单的一个事情，不要那样，就淡一点。那他给我发的那些照片我也不需要有回应是吧？我跟你说，其实这些照片啊，人家男的要也蛮正常，因为真的在这几个月的时间都不见面，人家想看这个照片太正常了。你这个照片一发，他那个包肯定是稳的，我告诉你。但是你不想发也可以不发，你可以不发，知道吧？你说我跟你说这种东西呢，就是什么呢？吊个胃口，懂吗？你就是在他跟你发那些东西的时候，你也可以说，你说啊，你说这么难拍的照片啊，那我得好好找找角度。是吧？就完了，就完事儿了，知道吧？对不对？你就聊别的去了，就不聊这个话题了。他下次再问你找好了没有？你说你回来帮我找。我跟你说，有些东西就是你们不要把它那个简单的事情复杂化。好的，学到了。然后就是因为上次我有问过你一段话术，就他老是跟我说你要时间到了，下次我再问最后一个小小的问题，就是我朋友有让我去参加一些大佬局，我在上面是不是不要说我没有结婚的意愿呀？不要说这些东西，这不要说。好的，谢谢曲曲，拜拜。我跟你们说，这种东西真的我们就是不用过脑子了，你知道吗？就不用过脑子，你们有的时候是脑子过狠了，脑子真的过太狠了，就是其实你们内心的那种纠缠呐，在你们的那个语言当中全部被别人捕捉了。有的时候啊，说不明白不如少说，知道吗？你不知道什么是对是错，不如不说，就是这样。有些话我不知道说出来是对是错，我干脆不说，起码我让你捕捉不到我内心的想法，对不对？我没有办法让你准确的拿捏到我特别想搞定这个男的，这个东西不要让别人抿出来，不要让别人看出来，对吧？我就是轻轻松松的，开开心心的，愉愉快快的，你自己心态放轻放淡。要不然我为什么跟你们说两个字叫淡定？这么俗气的两个字，那可是我的人生的至理，你们知道吧？真的，这是我所信奉的真理，叫淡定。我信奉的真理叫淡定。遇到任何的高价值的人都一样，我无比的淡定，知道吗？所有的要求，所有的诉求，我都找最好的时机跟最好的态度我去提。但是提的时候，我的心态放得极平，你给就给，不给就算了，不给就下回再来。就是这么简单，不要把那个所求的那个嘴脸呐，让别人看得太清楚了。那看太清楚了，你就不值钱了，知道吗？我知道有些女孩子会说：“我的妈呀，你咋怎么都能说得出口呀？我们说不出口，我们只想骂他一句流氓，是吧？”你说让你给他发这照片，好多女孩上来，哟，这男的是不是有点变态呀？你们说出来的就是你是不是这男的是不是有点变态呀？这要是换我们怎么说？我就喜欢你这个变态的小样子。我跟你们讲，有些东西怎么说呢？哎呀，我也是不知道怎么跟你们讲。你们一定要对人性有容错率，明白吗？对于人性有容错率，你就会发现，其实一切就变得很轻松。你们把别人想成了一个道德标兵，你想把自己往那个道德标兵的那个位置上怼的时候，其实这个就脱离人性范畴了。你们就是想在人性身上找神性，这个是不对的。人就是人，人就是七情六欲，人就是己俗，人就是俗，知道吧？但凡是要吃肉要吃大米饭，他不是吊着一口仙气儿活着的，他就是俗。你们就理解他这种俗就好了，简单一点看待。这一点呢，我觉得我妈对我的启发还是蛮大的。我跟你们讲过了，好多年前我妈就跟我说，她说男孩子你要看一个男孩子好不好啊，她说这个男孩子一呢要阳光爱运动，他再一个他多多少少要有点好色。
这是我妈跟我说的。哎，我觉得她虽然说的这句话很简单，但是很有智慧，知道吧？因为一个男人他要耗点这个东西，只有这样，你作为一个女人，你才能令他摇摆，令他动摇，令他付出，对不对？他要是不耗这个东西，那还付出个毛啊！那你还能影响他个鬼呀，对不对？你天天你指望他什么呢？立地成佛，那怎么可能呢？那你还能影响他什么呢？对不对？那他的眼里就没有你了呀，对吧？所以他展现出来这种面貌的时候，不管你的心里当时有多大的抗拒，冷静一下，想一想，他就是个人，好不好？来下一个啊，下一个。Hello， 你好。啊，是连到我了哦，哎呀，是你说太开心了。OK， 好，我今天的话其实是有3个小问题哈，然后我先单刀直入了哈，就是目前的话我目前是坐标在这个1线城市，在深圳，然后现在年龄的话是33岁，那我的未来的1-2年的话是想马上进入婚姻并且生娃的。33岁。那我目前的话33 ，OK， 33岁 ，OK， 好，那我的目标的话是在今年我就想结婚，然后明年想生娃，这是我的一个目标。那么目前的话，我身边是有3位这个男性的然后第一个这个男性，我想问的问题就是我跟这个人是否还有维护的价值？如果要维护，我的目标和期待值应该如何去进行调整，以及我的行为和付出应该怎么去调整？好，那这个男性他是这样一个情况这个男性的话，他是在某国企的这个在深圳某国企的这个2把手，然后也是分公司的总经理，然后年入的话纯工资的话差不多是在将近400万的样子300多万将近400万，然后也是几十家公司的董事，加起来应该年入是接近1000万。然后呢，他是比我大16岁16岁，有过一次短暂的婚姻1年多，然后没有子女然后但是这个人呢，经过听过曲曲的课之后呢，我发现他应该是一个相对比较抠门的男生。为什么呢？因为他对自己的吃穿用度是极尽奢华的，然后开的也是红色的比较高调的车然后自己也是很有品味，穿的全都是名牌哪怕他的所有 T 恤全部都是爱马仕的 T 恤然后我跟他是已经有拉扯了半年的时间，就是暧昧了半年的时间一直在年前的前一天我才跟他就是确定我愿意做他的女朋友但是呢我们俩还没有发生关系顶多也就是 kiss 了一下然后在这个过程当中，他一开始是隐瞒了我他的年龄的他隐瞒了10岁，然后其实是被我拆穿了他的年龄以及他的身份他都隐瞒了，后面也被我拆穿了。但是我在拆穿的时候呢，当时是抱着结婚的心态，所以就把他删了，然后后面因为各种原因又维系上了。那现在我想说的是我通过这一系列的判断，我觉得他应该不是个很会付出的男人，因为到目前为止他给我付出也就是几千块的一些小礼物而已然后呢，而且他这种不诚实的性格然后包括我感觉他也不是一个特别大方的一个男人，所以我在想说我是不是要维护跟他的关系就是继续持续这个男女朋友关系。我答应他之后，我现在有些后悔了。你们俩没有实质性的是吧？没有实质性的发生任何关系。开个口嘛，既然内心难以抉择的时候，我们说什么？用行动推动决策。你既然不难以那个，你不就是觉得他有点抠吗？有点那个什么骗人？我跟你说，骗人骗年龄这个事儿，在我们这里是封杀行为，知道吗？男人在我们这里谎报10岁的年龄这个事，在我们这是封杀行为。因为这个行为它预示着2种，一种呢就是这个男的有一些不干不净的情感状况，要不然就是婚姻的状况，要不然就是有几个私生子什么娃什么这种状况，一种是这种情况，还有一种就是这个男的他就是撒谎成性。因为一个有米的男人是没有这种去欺骗年龄的必要性的，他为什么要撒谎？他就是为了少付出，知道吧？他为了给你拉近更多的年龄距离以后，能够让你们觉得你们之间是平等的关系，这样的话他就能够不在物质层面上做付出了。所以这个在我们这里是封杀行为。你要是说想要去判断能不能继续交往，你就跟他说，你说那我们2个人在一起了，你得有什么什么诚意，你得给我一个什么什么。为什么要这样呢？因为你在2件点位上你骗过我，所以我希望我们未来能够更加真诚的相处。
怎么能表达你的真诚？我希望你能有一些付出，就是直打直的说。比如说，好，那他会问你要付出多少20万也好，有一个这样的东西给到我，那么我们觉得我们这个关系就继续往下走。OK， 好，那凭我对他的了解的话，我觉得他应该是不会给的。不会给就不要了嘛，行动注重决策嘛，OK， 对，因为他也讲过他前几个在暧昧的对象的时候提出来的这些要求。好，那我就不要了，所以他就没有任何的维护的价值了。本来我还想说让他给我提供一些资源，然后去做一些其他的一些项目之类的。鸡肋男是吧？OK， 好，那我就严格 pass 他了。好，第二个就是说，第二个这个男生的话，其实我们已经相处有半年左右的时间，但是他的一个背景是什么呢？就他本人其实我是很瞧不上的。就是我到跟他相处了快约会半年到1年，他一直很想跟我有亲密行为，但是我一直都拒绝，连 kiss 都没有啊。他的父亲的话是某这个中国反正就是一个大央企的一个一把手啊，然后但是已经退居2线了，母亲的话也已经退休了啊。但是我当时看到这么，然后呢，他的身份的话，他父亲的身份应该是超级大苹果这种啊。我当时是看中这样子，所以才跟他去维护这个关系。但是因为这个男生实在是太阿斗扶不上墙了，又不会，又没有什么能力，然后又不好看啊。然后我觉得我已经给他提供足够多的情绪价值了，但是他跟他父母关系又闹得很僵。他父母是很喜欢我的，第一次跟我见面就把他们家30多年的这个玉镯送给我了，说这是送给儿媳妇的啊。然后他父亲也给我送了几万块钱的这个礼物，就是第一次见面他们就把这2样东西给我了，然后也跟他儿子讲说一定要好好珍惜我，说这个女人在事业上能给你很大的帮助。那这个儿子就非常的傻，不跟父母有任何的交往，也说我的这个婚姻大事不要父母操心，我让他跟父母去沟通这个事情他也不啊。所以我就想说，我跟这个你年收入多少啊？我年收入吗？我目前的年收入的话，就是只是工资的话，差不多在30-40万左右吧。然后在厦门有一套房，然后存款的话大概有100-200万左右。以前的话是做房地产的，其实也是错过了非常多好的一些机会了。你先别说这么多，我先给你给个大方向啊。OK， 你首先不要过高的评估自己，首先这是第一条。好的，你要知道你的这个紧迫性，因为你现在确实是找结婚对象，对吧？你要是不找结婚对象，你就奔独立女性这条路，我先干到个年入100万以上再说，那是另外一码事儿。现在你还是对于婚姻这件事情有很大的索求度的，对不对？是的。既然是这样的话，我就建议你呢，首先自我评估要准确，不要把自己的价值评估的过高。一个说家里又是大苹果，什么一把手，完了儿子还方方面面的很扶得上墙的男的，人家还要找门当户对的，还要什么千金小姐这个那个的，你也不一定满足得了。这个男的虽然说他自己有点扶不上墙，但是不重要。这种人呢，他有的时候好操控，知道吧？你跟他父母把关系搞好，这段婚姻对于你来说会是一个不错的选择。为什么呢？因为如果他爸爸非常喜欢你的话，他们家的很多资源干嘛？他们也有变现需求。他们的资源有变现需求的时候，你能把这件事情用好，你自己就能挣到米。你不要依赖于这个男孩子，依赖于他儿子，这是地主家的傻儿子。地主家的傻儿子不用他只需要给你这个背景跟身份就够了，别的事儿不用他管，不用他操心。他操了那个心，你还容易推些反瞎子，知道吧？容易给你做一些反面工作，不好，没有意义。你自己去维护这个家庭关系其实是可以的，你能够把这个资源去变现，其实是一样的。OK， 我最初也是这么去想的，但是他父亲现在已经退2线了，已经没有在一把手了，他已经退2线了。如果我的意思就是说，如果你以后再遇到这样的条件的人，那么你的脑子需要换一换啊。这个男孩子能不能行呢？我觉得他能不能行的点位其实不在别的点位上，主要是在于你太不喜欢他了。是的，太不喜欢他了。你摁着头要去啃下来，你也啃不下来。就是咱们说多了也没意义，你明白吗 ？OK， 好，那个我就 pass 掉吧，因为我实在是都没办法跟他接吻的这种，感觉上床都要把自己灌醉了才行。OK， 好，这个话不能说啊。OK， 好，那我还有几分钟呀？1分钟，1分半。好，那我就想还有一个大方向，就是我发现我接触到的大部分的男性，他可能在头2-3次会对我特别的上头，可能会持续个4-5次，都是马上就想跟我有进一步的这个行为，但是后面可能我自己的高自尊，然后我又不知道怎么开口要，然后就变成了越来越下头，然后就越来越分开的这种状态。所以我不知道，就是当男生提出一些，比如说要跟你拥抱啊、接吻啊，
这样的时候，你怎么样既能维护自己的这个一些价值感，又能够去索要东西呢？你去1v1吧。你遇到有合适有价值的对象的时候，你可以去1v1。我不认为这是个啥事儿，我不认为这些拥抱什么这些东西有什么问题。如果我对一个男的感兴趣的话，我可以先跟他这样做啊，没有关系啊。OK。你内心那么刚干嘛呢？你就33岁了，搞什么纯情莲花人设，没必要吧？OK， 好，知道了，好，谢谢曲曲，再见。你们说呢？33岁的女人，别人要碰一下你干嘛的？你跟剥了层皮似的，有必要吗？是不是？33岁的女人，咱不走那个什么清纯小白兔那一套了，咱们不能走清纯小白兔那一套了。你走清纯小白兔那一套，人家直接就去找了个清纯小白兔，对吧？人家刚开始对你为什么上头？肯定长得还可以呗，那你30多岁的女人，你要有那个30多岁女人长得漂亮还有韵味的那个状态，对吧？但人家当然就喜欢你。你说你盯着。跟那个20出头的小姑娘一样盯着，你不在我呀？哎，你干嘛？你离我远一点，妈的，跟别人给你散个步，中间隔1米，是吧？中间隔1米，给你画个3-8线，你干啥呀？对不对？没太大必要，是不是？哎，该给的甜头要给足，这样的话，你设置的要求、设置的条件，那些男生就更有去达成他的欲望，是不是？你说你每天跟人搞的那敬而远之那一套，人家也感受不到这个女孩子的血条，对不对？人家男孩子追你，他看进度条，他看血条，他这个血条，他觉得慢慢的在缩短，慢慢的在缩短，慢慢的在缩短的时候，他是不是就很有意愿说，你这个时候跟他提个什么这要求那要求，他在一个上头的状态下，他就容易达成，对吧？你什么甜头都不给，你也不给人家看血条进度，他也不知道这啥时候是个头，反正就是这不让碰那不让搞，然后这也不知道这女的到底对我啥意思。你们心里想的是什么？他约我出去了呀对不对？你们心里想的是他发信息我回了呀，他打电话我接了呀，他约我出去了呀，你还要我怎么样呢对吧？这就是你们心里的想法，你们自己说是不是？我听到太多女孩子这样了，可是我们又不回他呀，他约我没有拒绝啊，你就已经表现的你好像已经很牛逼了，是不是？那你想想看，你在外面，你这男的他也是个单身，他在外面是不是得广撒网啊？他是不是得多接触好多女的呀？20几岁的也要接触啊，30岁的也要接触呀，甚至是比他大的他还接触。他是个单身，他还不是广撒网？这个时候一对比，差别是不是就出来了？你以为他只追你一个？你以为他只约你一个？你们别做梦，好吧？你们不要做梦。我告诉你，你这出来动次大次的，晚上那一卡的男的女的，那一家都是加一溜，那没有说一家加一个的，别个一家都是加一溜，知道吧？看到好看的先加满再说。我是不是告诉你们，我们哥们儿都是那个社交软件，我们叫什么？叫那个点超式社交大法，对吧？人家是点超式社交大法，懂吗？人家那个喜不喜欢都是喜欢，这么滑的，人家没有左滑一下右滑一下左滑一下没有的，全是这看着电影唱着歌干嘛，人家都是这么滑的。你指望什么？你指望他就对你一个人？你们不跟别人对比，你不知道，懂了吗？但是在他的视野里，他是有对比的。这个女的30多岁，长得吧还可以，看着吧我还觉得有点看相，但是呢一碰他就是吧蛮硬，说个啥他就防御感特别强，然后呢自己的价值说高吧也还行，说低吧反正也还可以，这种状态不上不下的。这个时候遇到个年轻一点的女孩子，虽然说收入没你高，能力没你强，但是别人毕业院校还可以，别人一上来，哥哥你带我出去看电影吧，我跟他买个什么好吃的，干嘛带他去吃个好一点的餐厅，他就我从来没有吃过这个汤，好好吃啊。那个男的是不是一下子感觉上来了？好，再遇到一个跟他年龄相仿的，或者说还比他大一点点的，甚至人家说不定这女的有点婚史干嘛的，人家对他嘘寒问暖，关怀备至，对不对？人家跟他说，人家你说要来接他出去看电影，要接他出去吃饭，人家那女孩子跟你说，哎呀，这个今天外面风这么大，你开车的话会不会太远了呀？我也不想让你太辛苦。差别出不出来了？
人家今天这男的本来啊今天没想着干嘛的，他今天在家里上个班工作一下，本来觉得自己挺累的，干嘛的，人家那个姐姐跟他说，哎呀，最近你上班是不是很累呀？我在家里啊做了一点那个参汤，我给你拿一点过去，你工作不要搞得太辛苦了，差别出不出来了？是不是？你不跟别人对比，你就不知道，你活在你自己的世界里边，那就没有办法。你觉得你自己价值不知道多高，对不对？那有什么用呢？放到那个市场里面一搞，你就完了，你完了，你完全啥技能都发动不了。你不发动技能，你就，我价值高，我牛啊，我有能力啊，我厉害啊，有个屁用，对吧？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子左上点个关注啊！没有关注的宝宝点个关注，你们一定要关注我的直播间，因为我的直播间是一个经常被封控的直播间。不关注容易走丢啊。然后呢，加个粉丝团，加了粉丝团会收到我们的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二、周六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四晚上6点到晚上10点。大家要连麦的宝宝，今天连不上了，今天不要送连麦礼物了。我们正常是送4000个币的礼物排队连麦，但是今天已经排满了啊。然后要学习金贵的关系，学习我做的系列 class， 然后要进金贵的社群的宝宝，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的粉丝群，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面跟大家给到一个入口，不要相信任何人给你们发的某私某信啊，全部是假的，全部是假的，任何人给你们发的某私某信，什么金贵的这些东西的，全部是假的。OK， 好，来下一个来。下一个，Hello， 你好，你好，秋之夜，你好，新年好，你说，大致说一下我的情况，然后，他是我的直接领导，一起2年，然后我们都在围城内，其实在一起一开始还挺好的，第1年加礼物大概给了100个。然后后面家里那位发现了，那后面我想要的资源和米就基本上都断了，也就是说所有资源的局他现在基本上都没有办法带上我。然后米这边也是，米这边因为之前可能通过某些清单发现了，然后他现在也不敢给。那现在就是这样的情况，他过年的时候也没有给我什么，然后就一直给我画饼说今年都会有的，然后到过年的时候就发各种微信，我现在就不知道我该怎么回了。那其实现在我的问题是因为工作上他还是可以给我一定的倾斜，就是我想要什么他可能还是可以帮到我，但是我不想这样就自己再被白皮下去，所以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我觉得自己有点被内耗的不行了，情绪会非常的不稳定，然后整天也会担心家里来闹，所以这段感情其实对我来说已经让我的状态非常的差了。因为我之前也听您说过健康才是一啊，但在我看来它确实已经影响到我的整体的状态了，包括睡眠、工作、生活都已经影响到了。其实就是去年的整1年我觉得自己的状态都不是特别的好，然后我也想快点就是让自己摆脱这样的现状。那我现在就是有点想撤了，但是我的问题是区区我们天天还会见面，而且我所有的工作都需要直接向他汇报，然后我不知道应该怎么去面对，然后我也会怕他来恶心我，所以想听一下您的建议。我的建议呢，就是请你不要把希望寄托于他的改变。为什么我这样说呢？你所有的表达其实是什么？其实都是在寄希望于一些你不能改变的事情。因为你说我每天还见到他，那怎么着呢？他能消失在你面前吗？不能吧。你说我怕他恶心我，那他就是要恶心你的话，你能怎么着呢？你现在所有的这些东西是什么？他但凡有点风吹草动，我心态就受不了。实际上他已经不是个什么了，他就是个 nobody， 他就是一个正常的领导，他就是一个正常的单位领导，除此之外没有任何东西了。你对待其他的领导是什么样，你对待他就应该是什么样，你对待其他的同事是什么样，你对待他就应该是什么样。你不用寄希望于其他的领导跟同事的改变，你也不用寄希望于他的改变。
如果你实在做不到，你就换个工作。如果你换不了这个工作，你只能够把他当成一个陌生人，把他当成一个普通人。断联，首先不要有任何私人关系上的接触，该说工作说工作，不说工作不联系，不说工作他跟你联系不回，懂吗？明白。那反正像就是因为明天要上班了，所以我今天才想着连这个麦，然后就是正常的工作就行。对我来说，其他他发我的所有的我都不需要再回了，对吧？对呀，当然不要回了，我们已经拜拜了，对不对？不用再联系啊，联系什么呢？还吃了没睡了没吗？他问你这些东西吗？这有什么好回的呢？因为对他来说，他现在诉求是就跟我在工作的时间保持这样的关系，然后我已经不想要了。我告诉你啊，你是一个独立的人，你有支配自己的时间跟身体的权利。你不用受他支配，工作时间之内，工作分内的事儿，我可以受你支配，因为你是我的领导，这个是我的职责。但是工作时间以外以及工作的事件以外的事儿，我都不受你支配。这个因为你是个独立的人。对，就是比较担心他给我穿小鞋，那我基本上也明白了，反正该怎么工作，我继续好好工作。告诉你，如果真的不行，你要发信息的时候，我跟你说，你要有明确的。如果他再跟你说七的八的八的七的有的没的这些东西，你要跟他说，你说您这样做的话会影响到您的家庭的，您考虑过这个问题吗？留口子，让他把一些话说出来，懂吗？这个东西才能成为你手上拿捏的证据。明白。好的，其他也没有问题，谢谢曲曲。拜拜。拜拜。你们总觉得你们就是有受虐癖，是不是？是不是有受虐癖嘞？一个男的命令你压制你时间长了，你习惯了，觉得不受他命令不受他压制就不行了，哪有这种事情呢？你跟我给100多万的时候，我可以受你命令受你压制，那100多万没了，我还跟你受什么命令啊？我还听你个什么玩意儿啊？是不是这个道理？来，大家没有点关注的宝子，左上角点个关注啊！没有加入粉团加个粉团，希望大家可以赠人玫瑰手了余香，把咱们的直播分享给你们那些小伙伴们，好吗？不要留着自己一个人偷偷的看啊！不要留着自己一个人偷偷的看。哎呦，别人每一个人在自己的人生当中都会遇到各色各样的事儿，各色各样的角色，那他遇到了他总要解决，是不是？他不能说遇到了闷着那不把自己闷坏了，对吧？来下一个来，没有关注的宝子先点个关注啊，没有关注的宝子先点个关注。格局要打开嘛，你们格局要打开嘛，对不对 ？Hello， 你好。喂，曲曲你好。你说。你好，可以听到吧？我之前和你连过，就是说，对我是讲一下跟我男朋友的事情。那我可能今天就要分手了，很着急问你这个建议，就是说我们计划就是一起去澳洲嘛，然后我读博，他读本科，我不知道你记得这个故事吗？不记得。对，然后是他们。OK， 就是我今年25岁，他26岁，然后他父母是北方的县级市建筑行业的中产，我父母是精品行业就是高管，大概在小康以上吧。然后我目前是在国内的一个2线城市央企有一个不错的工作，然后他是在老家帮父母工作，但他父母一开始对我也是非常满意的，就是因为我在英国硕士，然后他目前是本科没有毕业，他父母想要出资全部我们2个人一起去澳洲送我去读博，然后他读完本科，这样原计划是23年我们就一起去国外，但是现在是他觉得在这段感情里物质付出非常多，基本上是他父母给到他所有的零花钱，那1年可能下来有几十个 W 全部都花在我们2个人身上，花在我身上，然后情绪上又总是的吵架，让他觉得不快乐让他觉得自己就是不论怎么样付出没有得到我的回应和认可然后就是在12月份的时候我们就
爆发了一个矛盾冷战。当时我去他家那边2、3次，就是想要去挽回他生病的时候，我去照顾他，然后我自己就发烧到39度，跟他去做了很多2个人那种回忆的相册啊，去很感人的一些事情。那元旦以后我们就是见面了，关系当时是和缓的。他带着礼物就过来说，我还是想我们在一起，但是我需要一些信心，就是这1年多可能把我的信心耗没了，我热情快耗没了。他说他是最不想放弃的。那我们年后其实最后一次见面的时候聊未来的规划聊崩了。我就问他说，到底是我们2个人一起出国，还是2个人留在国内工作，还是说我们分开，他去国外，我在国内。他自己走，他就说你不要逼我，我的压力真的很大，再逼我现在那我们就是分开吧，你给我一些时间让我去想，去和家里人聊，因为他自己做不了这个主嘛。然后春节期间我们是半个月的时间没有见面，在微信上是保持还是很热络的正常的沟通。那他该报备的该聊的嘘寒问暖这些事情都有，但是我们都没有聊未来规划的事情。那基本是一个冷战状态，因为不打电话不视频也不见面，他不让我就是去打电话之类的。那就是有一天他是给我发了一个报备的照片，然后我就打了一个查岗电话。当时我就是脑子一热吧，就跟他打了个查岗电话。他当晚就出去玩了，他骗我回家其实是没有，他其实当晚应该是住了酒店可能是有了不知道做了什么。但是我当天是装不知道的，我就还是很温柔平静的，就是跟他去继续讲话。然后春节前我跟他发了一个道歉的一个视频，一个告白视频。因为我觉得之前他其实在我这里他姿态放得很低，就比较卑微，但是我知道他心里很不平衡，然后然后我当时就跟他发了一个告白视频，就说以后我要怎么样做你身边的小女人啊，然后怎么样就是说之前的事情我要跟你讲对不起。对，然后在这个视频以后他就有点飘了，他的回应态度就不怎么热情了。然后初一那天，正月初一，我还给他发了转账，发了个红包，然后他没有收，他也没有给我花，他说你自己留着吧，就是什么什么就不要，就开始很端着这样拿捏我。然后我在这个时候我其实就想后撤了。当时我当天是发了朋友圈去营业，然后第2天我也没有主动找他说话，因为那个阶段一直是我主动找他，早上起来讲话。当天我没有找他，然后他就又开始试探我，又开始热情了3天。那我也在正常的回应他，但是比之前的态度是冷漠了下来。到第4天，也就是昨天，他没有主动找我讲话，我也没有主动讲，我们就断联了。断联就是到现在是断联的第2天。那最后一句话我们就 ending 在前天晚上，他跟我讲，就是跟父母去旅游，晚上他说哎呀老婆你也快点睡吧，我喝多了酒，就是你早点休息，然后就发了老婆晚安，就 ending。 我也没有找他讲话，目前是断联的状态。那他是跟别的女生出去玩去了？我觉得是有的，因为当天他是跟一个那个朋友，就是很爱去酒吧这种人，他是跟别的女生出去玩去了。对，你不用说什么，我跟你讲，你这个事情有一个地方操作失误了。就是在你已经发现他在酒店的那天，那个时候其实就最好的反击点，但是你没有抓住。对，是的，你这个地方操作失误了。你这个地方操作对了的话，他马上他的那个愧疚心一上来，他就要反扑。你这个地方操作失误了，你现在还在那搞什么？我一个我装傻就算了，我还跟他搞一道歉视频。这男的一看，我靠，你是有多怕跟我掰呀？对。而且他最后他最后那个点位结束在什么老婆怎么这个那个上面，他还是想把你摁着。他现在接触的这个女生，他现在还靠不住，他还有点不知道什么情况，他有点靠不住，所以他还有点摇摆，他又怕你这边跑了，所以你根本不用管他，知道吧？你不用管他，你直接就不联系，这几天正常营业就行了，你别管他了。他回来再找你的时候，你就直接跟他说，你说怎么样啊？新接触的女生比我好吗？你就这样问，这样不要理他，也不要跟他说话，也不要联系，你就发你自己的照片，你就自己玩自己的。他再找你，你就这一句，你说你最近新接触的女孩子跟我比起来怎么样啊？你就这样问，知道吧？怼到脸上，不要在那装什么装啊？这男的现在都被你装的蹬鼻子上脸了都，是他现在就有点想反位去拿捏我。那姐姐还有一个问题是，因为我们2、3月份原定计划就是出国，就是我的 offer 已经下来了，他的 offer 他可以随时办签证就溜走。那我觉得他现在可能就是想逃避目前所有的压力，他也不想在国内去工作。你不要把他的事儿想的这么上纲上线，知道吗？他就是个小男生，他现在就是又认识别的女孩子，他还有玩心。
他所有的什么这个压力那个压力，你不要逼我什么这个，就是因为他现在在摇摆，他在两边在选择，你不用把他说的那些话太放在心上，知道吗？他真的要是说他发现你这边是绝对要跑了，然后那个女的又不是那么靠谱的情况下，他还是会想要去跟你一起的。男生就是这样的，他没有办法让自己挂空档的，尤其是年轻的男孩子。是，但我就想问，因为我们现在是1月下旬嘛，那其实他如果走的话，2月下旬他机票可能就溜了，直接去澳洲那边就找那边的女孩。那我们中间这1个月时间，我本来想他或许是想吊着我，但他试探一下发现，哎，我也撤退了的，但是现在我觉得他很有可能就直接溜走。他如果其实出国，我留国内，我们就其实就 ending 了，那怎么办？ending 就 ending 了。你们也是没缘分的，你觉得还能怎么样？你现在这样强求能强求的来个屁呀！那我现在如果直接把它删掉呢，或者我有病啊！哎，然后呢，他正好跟那女孩玩的不亦乐乎，你把他删了呗，你把他删了，他连你朋友圈都看不到了。现在我们2个人公开的朋友圈还是在的，就是那种我不要留，还是说怎么样？你们俩的公开的那些朋友圈你可以先关掉，知道吧？什么你们俩的情感关系的这种朋友圈可以关掉，你自己就发你自己的正常的，现在每天开开心心美美的出门社交这个那个的，你就发这些东西。他跟那个女生玩一圈玩完回来了，他看你不亦乐乎，他就会想找你，这是必然，知道吗？是，那我们在那个2线城市，我们之前住的地方有一个房子，那里面东西我要搬空吗？我觉得他因为那个房子，哎呦，没有，不用，什么时候该搬什么时候再搬，好不好？本来该搬家的时候再搬。那个快到期了，应该月底就要搬。月底搬，那就月底搬嘛。那我直接搬走。对啊，不告诉他。不用说这些东西啊，你现在的状态是我默认你就是跟别的女的好了，你跟我说什么都没用。现在是这个状态。我默认你就是跟别的女的好的了，我之前只是在跟你给台阶，我之前只是在装不知道。你不要跟我解释任何东西，你跟我在这里说任何一个标点符号都是废话，我都不信，就是这样。好，懂吗？他没有解释，他还在装傻，所以我现在不要挑破这件事儿。我刚刚跟你说了，再找你就挑啊，再找你就直接这样说。OK， 你这起码要锻炼个几天的呀，他要出去玩啊，而且你发了圈圈的话，他看了，他心里要激发那种恐慌了，他才会找你。他找你，你就是这个话甩过去。我就是直接朋友圈把他跟他有关的直接锁起来，然后就营业我自己。对。OK， 然后不要提分手，也不要删掉。对。好，好，谢谢曲曲。好，就这样，拜拜。好，拜拜。最差的一个操作就是那个男的你都已经听出他在酒店了，你还在装了傻以后，装傻就算了，装傻也不是个蛮大的问题，知道吧？装傻以后后撤冷淡，他马上心里就慌，100%的。你装了傻以后直接冷淡掉，不找他了，他100%心里要慌，100%反扑，没有这是没有失误的，100%反扑的。但是你那个地方操作失误了，然后你在后面。你在后面又搞什么道歉视频，那别人开房去了，你道歉，这道的哪门子歉的？你这，对吧？这都不对的啊！没有，我这很清楚啊，我这网还是很好的呀，画质好了，等会儿可能就好了。他有的时候人多了，他就跟我降一点分辨率后反扑怎么办？你就冷着点，让他自己去想啊。要不然你前面那些情绪价值都白铺垫了，知道吗？什么又是给他搞，这又是给他搞，那为的就是那一下子，你们这就没搞懂为什么前面我要去对你好，其实就是为了给你这个补偿心态嘛。直到有一天，只要你被我抓到小辫子了，你就死。我告诉你，只要你被我抓到小辫子了，我马上就撤干净。这男的绝逼慌，他不可能不慌的，因为他那个时候其实已经觉得，哎呀，我们这个关系其实还是挺好的。但是呢，他又确实接触着一个新的在，知道吧？他一边呢觉得，哎，你已经跟以前不一样了，我跟你相处也变舒适了。但是另外你那个新鲜感呢，又挠得他痒。他就是这两个东西。这个一旦被你发现，完了，他发现了，他就慌了。他一慌神，他那边他就顾不住了，他就来扑你了。就是这样的。
你知道吗？好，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子左上角点个关注啊！对对对，大家新年快乐，新年快乐啊！新年快乐！希望大家看我的直播能够充满能量，好好上班。然后没有加入粉丝团的加个粉丝团，我们加了粉丝团以后会收到直播提醒啊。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然后大家那个没有学习过我们的系列 class 金贵的关系，没有进过金贵的社群的宝宝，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的粉丝群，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面跟你们给到一个圈圈的入口啊。来下一个，下一个。一支很倔的斑鸠，我一听你这个名字，Hello， 喂，你好 ，Hello， 那个，对你好，那个我的问题是我是否要分手？是这样子的，就我大概介绍一下我们俩的情况。就我跟我男朋友在一起3年了，然后我是89年的上海人，普通家庭，家里两套房吧，做小生意，不太稳定。好的时候到手大概70、80，不好的时候可能30、40，长得还不错，还算是比较漂亮吧，海归。然后身边条件好的追求者也不少。然后男朋友是92的东北人，然后也是普通家庭，名校毕业，父亲经商，但这几年一直在赔，就是家里几乎就是没有底了。然后男友是经济行业的，然后之前是从产业然后转到经济行业的，然后之前的收入都不太高，然后今年刚调整的薪资，税前大概120左右吧。然后我们在20年年底的时候在上海共同出资购买了婚房，然后目前是已经交房了，但问题就是男方父母装修和家具的钱可能不一定拿得出。然后虽然说他父亲说是今年想办法给我们出，然后让我们能结个婚，但是现在有几个矛盾点。然后第一个点呢，是我男朋友是一个事业心很强，然后想要登顶的男人，他工作能力很强，很聪明，但是他的个性很强势，然后脾气不太好，情绪也不太稳定，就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这个经济压力过大的关系，他就经常发脾气，不耐烦，然后他上火的就容易冲动。然后呢，那个他也跟我讲说，他是一个需要极高的情绪价值的人。然后另外就是他的问题是在于，我觉得他永远不会觉得自己有问题有错，然后他总是比如说我们俩有争执或有吵架的时候，他一大堆理由，然后指责我，然后喜欢讲道理，也不会让着我，总是要打压我，几乎是不太会肯定我或夸我的。但是呢，就是他花钱呢也没什么数。然后呢，就是我这边我自己也有挺大压力的，因为我家里也不会给我什么太多的扶持嘛，也都是我自己靠我自己努力的。然后我在这个两性关系里面，其实我也是比较需要情绪价值的。然后我跟他相处嘛，长期相处，就是这1年来，至少我觉得还是比较压抑的，然后总是内耗，因为我总是在纠结到底要不要分手这个事情。但是不吵架的时候呢，我们感情其实挺好的，一起生活其实挺和谐的，很开心。然后因为我们的共同兴趣爱好很多，然后生活习惯和消费观念几乎一致，但是呢，我们的人生观和价值观可能不太一样。因为我的观念是觉得我挣钱就是为了服务于生活，是为了开心生活，但是他就觉得他是为了实现人生价值，这样子的，就是可能是我们的一个矛盾点。然后呢，第二个是因为经济压力，就是我们两家都对我们是没有什么太大助力的。之前的那个首付5付的里面，其中有大部分就是我拿出来的钱是我自己挣的。然后呢，他就是在21年下半年的时候告诉我，就是说他欠了小额贷，大概大几十，然后跟我说是因为他还不起房贷，然后再加上他不想降低我的生活标准，怕我不开心，所以说他去借了一些小额贷。然后我当时其实挺生气的，我就觉得这个事情是个蛮原则性的问题，就是他瞒着我去做这个事情。然后呢，他就讲说他自己可以搞定债务，他不让我管。但是断了，重新连一下，断了，来，重新连一下，断了。唉，你们也别动不动的就劝分，你看你们孩子也30几了，34了，来，叫啥？你接着说，Hello。对，然后那个第二个问题是经济压力，就是说
那个他就是小贷欠了大几十嘛，然后完了之后就是因为还不起房贷，他可能每个月之前到手的钱是没办法还房贷的，然后再加上生活，再加上他也不想降低我的标准嘛，所以到目前为止拖到现在已经快小100了。那第3个矛盾点是在于他有一个户口的问题，至少小半年之内他是不能领证的，他可能解决户口问题也得需要半年的时间，这是我们就是评估下来的。然后我现在的矛盾点是在于，就是我考虑是第一，我年纪也不小了，的确是我如果过了今年的生日我都快34了，所以我是不是要及时止损去找新人。然后呢那个就是因为我怕如果不分手继续跟他这样下去的话，是不是以后生活压力会很大。然后呢我就不想说我们因为其实感情一直都挺好的，就是我不想说是互相伤害或者到最后变成互相怨怼啊什么的。因为我如果跟他结婚，我看了一下，首先我得要跟他一起去承担这个债务，我可能需要去帮他还债，或者说我去帮他还房贷，有一部分我要承担的。然后就是我跟他结婚也不能马上生孩子，因为生孩子的这个压力太大了，所以我现在就在想说我到底要不要分这个手。但是呢我也会不甘心，因为老实讲凭良心讲，就是这3年以来嘛，我男朋友对我一直都挺好的，然后他很舍得付出，然后对我也很大方，但关键就是借钱充面子，借钱充面子，这男的。对，但关键就是他这个人吧，其实也有很多好优点，就比如讲说很有责任心，也挺有担当的，然后也挺能吃苦，然后工作能力很强，很聪明啊，这些都是他的优点。包括他是一个非常有意识的人，然后就是为人也比较正直的那种，所以我就不知道说我要不要分手。因为一方面别因为了，说了半天来来回回的导相同的信息啦。就是我如果那个不跟他分手的话呢，那我又怕日子过不下去。如果分手的话，一方面是我会承受很大的一个情感创伤，然后另外一方面是年纪大了，我也怕不好找。对，现在就是这个问题。这男的他的每年100多万是怎么挣的？就是工作薪资嘛。他就是薪资是100多万，你能确定吗？对，我能确定。那这问题就不大，他又不是做什么小生意，他是上什么班啊？他在什么类型的公司啊？基金行业，然后是做 VC 的。那问题不大。不大吗？但关键是我是觉得第一他不听我的，就是他不太听别人的这个意见，然后完了之后你的意见又不一定对，我跟你讲啊，是这样的，因为这个男的呢，他肯定是大男子主义，这个是不用说的，他有一些性格缺陷，这个是必然的。但是呢，吵架一个人是吵不起来的，肯定是2个人一起吵才吵得起来。你刚刚也说了，他有一部分负债也是因为他不愿意降低你的生活水平，实际上你的消费有点高。我消费一直都挺高，因为我以前在国外的时候，首先我家给我供的那也可以，我自己挣的钱。你每个月消费要多少？我以前一个月大概2、3、4吧。你一个月消费几万，可是你们家并不是那种很富裕的家庭啊。是，但正常情况下还是你自己的收入是多少啊？我自己也会打工，我自己也会挣钱。我以前在国外的时候也是自己做生意的，好的时候赚个80、90、100也没有什么问题。现在呢？现在差不多好的时候可能到手70、80嘛，不好的时候30、40。那这几年疫情行情嘛。那正常来讲的话，你自己的收入是能够支撑你自己的开销的呀，怎么会把这种压力转嫁到他身上了呢？我没有办法去帮他还债呀，而且房贷也都是他在还，我也没有还。但他现在可能自己一个人 cover 不了他现在的这个负债的情况，包括还有就是扛的这个经济压力了。这样的，他又要还贷款。这个男生他又要还贷款，又要支撑你们俩的消费，他就会面临很大的经济压力。如果说你要让，就是蛮简单啊，你正常来讲，你1年挣这么多，其实你的钱大部分都攒下来了。你的钱并没有用于你们2个人很多的支出，实际上你们2个人很大的支出，不管是房子也好，还是生活的费用也好，都是他在开支。他开的比较多，我也会承担一部分。但是你这个一部分非常非常的小，起码没有对你的经济造成什么影响。他的收入其实是比你高的，但是他在收入比你高的情况下面，为什么他会形成这么大的一个窟窿，你没有呢？实际上他也没有什么恶习吧，也没有什么赌博或者什么这种恶习去花这个米吧。
没有，但是他花钱也大手大脚的。就比如讲说，我为什么没有那么大窟窿，是因为我如果多赚了我就多花，如果我少赚了我就少花。但是他不是，他就基本上说是有的，就是他可能会你知道吧，借钱去花钱，就这点我是不太。可是借钱花到哪儿了呢？是不是用于你们俩的开支了呢？一部分是吧，另外一份他自己的开支也不小。是这样，你们两个人都是属于消费观，其实消费观都是挺大的那种。如果说你对这个点位上你觉得不满意或者干嘛，那么你可能得找一个经济实力特别好的人。那经济实力特别好的人肯定不好找，这个你明白的吧？要不然你就得找一个比较省的，然后他自己的收入可能没有这么高，那么也就是说比如说本地的家里也有房子，但是他每个月可能只能挣个2-3万，这样的人也可以。否则的话没有办法满足你方方面面的条件，你要收入特别特别高，然后能完全的轻松的支付你们俩现在的这种生活状态，这种男的你1-2年之内可能也很难找到，咱们就是面对现实。那你不找也可以，不找不结婚也无所谓啊，当然因为你自己的收入反正也能支撑你的开支嘛，对吧？但如果你想找，你要找一个那样的经济收入的可能就不太现实，要不然的话你只能找一个月可能挣2-3万的本地人。其实也不是，我身边条件好的对我就是表达好感的还是有，只是因为可能我这个人就是我现在跟他还是在处着的，所以我不想去就是考虑。我跟你说的是很实际的终点的问题，不是过程的问题，也不是起点的问题。你遇到什么样的人都有可能，跟什么样的人去恋爱都有可能，但是真正能够步入到婚姻关系，能够支撑你的这个消费也好，能够支撑你的这种状态也好，它就是一个事实问题，它就是走不到这个终点的问题。明白。然后最后就是想问一下，因为我现在是可以接受比如说我跟他一起还债，或者说我跟他一起去还房贷这个事情的，但关键就是我接受不了在这个过程中呢，他如果还要就是他完全没办法给我提供情绪价值，还要让我给他提供很强的这个情绪价值的话，我觉得我未必能受得了，或我能接受得了。那就分是吧？行，好，我知道了，那谢谢曲曲。对吧？他讲的10分钟就是他想分，他需要一个支点支撑他分，就是这样，对吧？那就分，本来也没个什么，本来就是无所谓，哎，好也行，不好也行那个事儿，你想分就分，其实蛮简单。就是我反正觉得我的未来无限好，我的未来有更多可能性，我没有必要砸在这段关系里，那就分，一点问题没有，一点毛病没有。只要是你能够接受那个终局就行了，对不对？你能接受那个结果，什么都可以，是不是？对吧？对，很多人是这样的呀。他在讲的过程当中，其实他是在梳理他自己的想法。他梳理完了以后，其实他内心有答案。你要给的就是他内心这个答案，而不是一个新的答案，就是这样。你给一个新的答案，他就要跟你掰扯。他跟你掰扯的过程当中，他越掰扯，他越觉得他想分；他越掰扯，他越觉得他想分，那就分，对吧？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子左上要点关注啊！没有加入粉丝团，加个粉丝团。然后有了粉丝牌的宝宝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然后呢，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我们金贵的社群的宝宝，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的粉丝群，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面给你们给到圈圈的入口。来下一个。很多男生就是这样的，尤其是他们这种什么东北的什么，他又爱面子，知道吧？他好面子，然后呢，他就觉得说，那我必须得什么都冲大，我要当大爷，我当大爷你要给我很多情绪价值，他是走这个路子的，他也认为他未来能挣更多的钱。虽然他现在还没有完完全全到达那个段位上，但是他希望他过的就是这样的生活，我可以不断的去奋斗，然后你呢就给我很多的情绪价值，我但凡能挣我都能给你花，就是这样。他就有的时候就是他也没有办法去给他自己去接那个短，说我花不了这么多了，你能不能承担多一些，他也没有办法去提这个事儿。但是呢口袋里的钱就是有限的呀，对不对？你花到这儿了，你那儿就没了，花到那儿了这就没有，你最后就进入到一个拆东补西的一个状态。他怎么能解决这个困局呢？就必须得让自己的收入再翻几番，他才能解决这个困局，对吧？
然后要不然的话，就是你们俩一起协商出来，就是我们俩一起降低我们的开支，或者把所有的钱放在一起管，每个月只花多少，剩下的都要存起来。谁去规划这件事儿呢？你也不去规划，那就没办法了。来下一个，下一个是谁？下一个是谁？我书是写了，但是还没有把那个我们现在已经在对接出版社了。Hello， 你好。到我了吗？你好。你能听到吗？曲曲。可以，你说。哎，你们是不是都很喜欢我后面这个狗啊？我把它带回上海去吧。我那个貂不背了，我把这个狗背回去抱着，好不好？我觉得你们好像都很关心我后面这个狗。我回头把它抱到上海去。你说。曲曲。那个普通话不是很好哈，大家那个评论区。那个，我就是今天的问题，我其实看曲曲的直播也蛮久了，有点紧张哈，我这个语言组织。就是我就想问一下，我这段恋爱还就是说该不该继续如何处下去？然后我呢是97年，然后他比我大17岁，他是扯过快乐症的，然后有一个小孩10岁左右了，是个男孩子。然后我们呢是在19年年底的时候在一起的，然后22年的4月份分了手。分手的原因呢，就是其实刚在一起的时候吧，他对我真的很好，然后不管是这个各方面吧，就是很体贴，很细心。然后原因呢，就是其实分手的原因就是很多次的积累，他就是喜欢冷暴力，然后他也是大男子主义这种情况，就是堆到一起，然后我实在是受不了了，然后就提了分手。等一下，怎么黑屏了？然后分的手呢，就是在今年的1月份，就是2023年的1月份，就是一些工作原因嘛，然后我们那个又加了联系方式微信，然后他就主动找我呢，我们又复合了，但是复合之后吧，我发现就是还是在循环之前的一些问题，就是有问题他也不愿意沟通，然后也不像以前一样，就是说对我有那种大的付出，就是不再那么愿意付出了，你知道吧？毕竟吧，我也97年了嘛，然后今年97年也没有很大，好吧？就是毕竟我也97年，啥意思啊？97年才哪到哪儿啊？就他比我大17岁嘛，毕竟也就是扯个快乐症，然后有个小孩，他的话对结婚的意向可能就没有这么大。2个字送给你，稀烂。没了。干嘛？男人死光了还是怎么着？什么意思啊？那我现在的啥价值好不好？啥价值？我现在一个最大的问题就是我想后撤了。那就赶紧的滚噻，还问题有什么呢？我想后撤了啥呀？什么玩意儿？直接拉黑不就完了吗？不用来往啊，有啥价值啊？帮我买套房。 What？ 他啥实力啊？就是因为这2年行情不好嘛，一年可能就几百个 W。1年几百个 W，他给你付出过多少？2年半，然后中途分了7个月，买了2年半的时间，40-50个吧。2年半的时间40-50个，你是什么地方点位觉得他会给你买套房啊？一套房多少钱？但是我就觉得，如果说这样跟他处下去，他现在就是……我没让你跟他处，大姐。我不处，我的意思，他没有结婚的意愿。我让你跟他分，你听哪儿去了？就是提房子的事也不提吗？有啥好提的？直接掰就完了呀。耽误时间不嫌够啊。我也是这样想的，但是我在说，在分之前能不能提一下？哎呦，你提了有什么用呢？你看你这个情绪，提了又开始我付出了，对不对？最后这个男的就是没钱，然后呢，
接着不甘心。我是有点紧张，有点紧张。没用，我跟你说，你提随便提，但是我请你提完了以后，你不要在那就是上气不接下气，到时候被这个男的又一句话没钱，你再怎么搞，后续再怎么搞，你随便提，你想怎么提怎么提，有什么用呢？有什么用？人家也是单身，人家又不是单身，对吧？人家正常单身，你想跟他接，你可想往下走，可以往下走啊，对不对？那是你自己的选择。又不是我要跟你分，是你要跟我分，为什么要让我跟你给米？我为什么要给？就是我的意思，提了他不给的话，然后我就直接。那你就快提了，没有，就想好他不会给，你就提，哎，随便提，提完了就走就完了，好不好？就算他给你，也不要再跟他和好，好不好？哦。但是他这个性格，如果是给了的话，你不跟他在一起，那就所以我才说让你不要提了嘛。所以我才说让你直接掰嘛，那你听哪儿去了呢？我知道啊，其实我还是蛮清醒的，就是有些东西，但是一上来连麦吧，我跟你描述不清楚。没觉得你描述的不清楚，你描述的挺清楚的。跟他在一起就是也快3年了，我就觉得再这样拖下去吧。赶紧分，你哪一个点清醒了，小姐？我说的每一句话都是让你分，你说的每一句话都是，可是我再这样跟他在一起，可是我再这样继续下去，可是我跟你说的每一句话都是不要继续了，不要在一起了，赶快掰吧，赶快跑吧。你跟我说的每一句都是，可是我再在一起怎么样？可是我再跟他继续怎么样？可是我已经觉得有毛病啊！我聊东你聊西，还在跟我说你很清醒，你哪个地方清醒了？赶紧跑就完了噻，耽误什么时间呢？好，那就是，而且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因为年后嘛，然后他带着小孩，还就是跟小孩去三亚玩了，就把我撇在一边。你说这种情况，你看我刚刚说啥来着？看到没？你看我刚刚说啥来着？跟你有关系吗？这事儿，你不是要跟他掰吗？你掰不掰到底？你到底掰不掰？我要掰。但是你说掰之前，我至少要得到点啥吧？为啥呢？我不觉得呀。这样的话，吃相很难看嘛？谁吃相难看啊？我说就是说跟他提点什么东西，就比如说买不是对，你啥了？你提了以后，这男的又要跟你说我不跟你分，对不对？然后呢，这事怎么聊？再往下怎么聊？你不想分。就是觉得只要他能为我付出更多，其实我还是愿意跟他好的，这才是你的内心独白。没有，我内心真的是很想分，我忍了很久，我真的思索了很久，所以说今天上来连这个麦。那你就赶紧分，别废话，你管他跟他儿子跟他哪个，他就是跟他的18姨太出去也跟你没关系，好吧？想要东西要不来噻，我跟你明着说了要不来，你要了，别人就是持有，别人就你跟我在一起提点要求，我跟你讨价还价还有的意思，你不跟我在一起了，我还答应你什么东西啊？我为什么要给你这些啊？一句话没有，那就直接不联系了，啥也不说，然后微信联系方式全部拉黑。对啊，就是直接分就完了，直接掰就完了，直接去找你的新欢就好了呀。然后啥也不用说，然后联系方式这些要删吗？直接删吧，好吧，直接删了吧。啊，拉黑了，删了，你不要让别人哎呀加回来吧，我们还能做个朋友，你要把他加回来，我也觉得没太大必要，好不好？把自己所有的后路都封死，好不好？那我要不要等着他回来，然后钱？哎呦，我还是很清醒的。他说我还是很清醒的。哎呦我的妈！你看你们这结论给的真牛掰。你要等他干嘛？吃个散伙饭？想要就要，想开口就开口，好不好？反正他不会给，然后你就赶紧撤，好吧？该拉黑拉黑，该删除删除，也不用搞什么散伙饭，好不好？如果说他愿意，但是说拖说现在手上没资金呢，因为他现在就时不时的跟我说，哎呀，这行情不好，然后今年这个公司要好好经营呢，怎么样？
你看吧，救不活呀！你们这些人真是救不活呀！救救我，救救我，救救我！真的，我真的不知道你们还有多少时间可以浪费，好不好？就是我想了很多种，结果他这种性格，哪怕说有买了，他这种性格也跟他相处在一起就是真的很恼火。我不知道我说的哪一句话到底跟你说的这个到底有什么冲突。我让你分，拜拜，干干净净分，不扯皮，也不用提要求，啥也不用搞，拜。这就是我给你的建议。你在说的每一句话都是废话，要求都不用提。对的，啥也不要。是的呢，这位客官，是的呢。好吧，好吧，好，知道了，谢谢蛐蛐。生无可恋，我真是生无可恋。止损呐，小姐们，让你啥也不要是让你止损呐，最值钱的是你的命啊，最值钱的是你的青春呐，好不好啊？是你的青春年华呀，我的妈呀！哎，那叫穷谁不会呀？那画饼谁不会啊？怎么着呢？他一边叫穷一边画饼就能把你持有着。我再等等，他说他还会回款，他说他会给，他妈说个屁，说。我不等了吗？他会给的吧？要不再等等，我再谈一谈，我再聊一聊。你们要不是因为这稀巴烂的脑子，你们能混得这么栽吗？不要怪我说话不好听。你们要是脑子清白的话，你混你要是你这个思路是对的，你今天能啥也没有，啥屁也捞不着啊！我就想问你一句，你到我这来说来半天，说来说去，还在用你那个老思路跟我对话，你这几年不就是这么想过来的吗？你今天跟我谈的这个对话的这个10分钟的内容，不就是你这几年内心里头的逻辑吗？你这个逻辑要是成立的话，你今天能屁也没捞着吗？真是，哎呦，这男的他是画的饼要能兑现啊，他说的话他要是真的能实现，他跟你说我回款回能回到你这儿来，你今天至于吗？在我这儿哭哭啼啼的。他要是这几年给你花了个几百万，今年你还会在这纠结吗？他不给我婚姻，可是他给钱呢，是不是？哎，前半句还在哭，后半句你都能笑出来，信不？本来就是稀巴烂那个浆糊脑子，想了这么多年没想明白的事儿，到我这儿我跟你说明白了还不行，还要用你那个脑子来说服我。你那个脑子要是能说服我，那见了鬼了。今天这个直播间就你来，知道吧？情感科学家你来搞，好吧？让位子给你。真的是，我服了。我最怕就是我们这很多咨询客户也是这样的，本来自己就屁也没落着，走这条路径走得个稀巴烂，本来在这条路上，我不说你在别的事情上，可能有的女的她真的蛮会搞事儿，但是她在这件事情她本来就蛮失败，她就是不知道怎么搞，没有成功案例，她按她自己的路子搞得一塌糊涂稀巴烂，你跟她说什么她还跟你争，她跟你掰扯，知道吧？她还不停的把她那套原有的那个逻辑不停的拿来说服你。那你别来找我们了，你找我们干什么呢？你是别的主播派过来的间谍，想把我们这个团队给歼灭了还是怎么样啊？我真搞不懂了。哎，这不能，我爸妈天天说我脾气不好，说我对你们太凶了，我这忍不住啊，我真的忍不住。哎呀，烦死了。来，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个关注啊，没有加入粉丝团加个粉丝团。没有学过金贵的关系的，没有进过金贵社群的，赶快把脑子重新搞一下，好吧？重新搞一下，脑子好好搞一下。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啊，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面跟你们给到一个圈圈的入口，想要找我们团队衔接1v1的也是一样的方式。我们每周直播3场啊，周二、周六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四晚上6点到晚上10点。有我这么情绪平稳的人吗？不管多生气，下一秒马上还要打广告啊！来下一个。下一个 ，Hello， 你好。
你好。哎，你说。哎，居居你好，能听得清楚吗？能，你说。我先说一下我自己的情况，我把喂，我咳起来了，你说。有点紧张，刚刚骂完。怎么着？感觉自己我说下我的情况，我有一点这个感觉。你说。因为时间也差不多嘛，我跟我现在这个男朋友在一起，2年，刚刚满2年多1-2个月这样子。然后呢，他是那个围城内的，然后我是扯了那个快乐证的，然后我有一个那个孩子，但是我孩子就是我跟爸爸那边带，所以我这边孩子方面就是没有什么压力。然后呢，我这个男朋友我们处了2年多，然后给我买了车，然后花了大概就现金可能100多吧。然后之前我们就一直说那个买房子的事儿，然后呢房子也去看了，就去年年底的时候。然后当时看完之后呢，其实也是他很主动去提，主动去看的。然后当时说要买，但是他要去做那个30年的贷款。然后因为这种关系，我自己当时可能就有点作吧，我就觉得，我就希望他要么就是全款，或者是10年，或者是5年。我看到你这个表情。然后呢，我也跟他谈了，谈完之后呢，他也答应了。他说那要不就10年吧。我说那行呗。结果他说完之后呢，他就不做，因为可能内心不想嘛。快一点呐！别他妈边说边笑，自己把自己气笑了吧？快点说，快点。然后就前2天嘛，前2天又提到这个事儿。前2天我就喝了酒，然后又跟他提了，因为过年他不是回家去了嘛，一大家子人开开心心的，然后我就不高兴嘛。但他也给我送新年礼物了啊，他对我还挺好的，就是见的时间也挺多的。然后他就是最后给我给了个答复，他就说还是想按照之前他说的那个按30年去买，然后首付给个那个200个 W， 就是说他对这个事情的预算就是这样的。然后呢，我现在就想着也行吧，我也能接受，就想着怎么样让这个事情赶紧落地。问时间了，那我们什么时候去付？那也行吧，我觉得你压力也挺大的，那我们就各退一步。但是这件事情你不能再拖喽。但是当时他跟我说的时候，我没接那个话，然后现在马上说呀，这不是开年了吗？开年了，一见面就说呀，我们什么时候去看呀？什么时候去怎么弄啊？我们去哪里啊？就问呢。昨天见面了，我也没说。下次见面说呀。真是烦死了，是怎么着呢？嘴巴被缝上了吗？昨天没说，明天不能说吗？服了。行，那我就问他，我就直接问了，是吧？直接问呐，千万不要打灯谜，好不好？然后就跟他说那个，问他什么时候去确定，这次可不能马上去。我们哪天去啊？我们哪天去看房子啊？哪天去那个定时间定日子？要选个良辰吉日嘛。我看了一下黄历，几月几号适合买房。知道吧？看了一下黄历，知道吧？啥都用上。哎，那我现在就是也不能怼他吧，也不能那个啥吧，就是怼他呀？啥逻辑啊？哪来的？因为他其实这个事情已经很久了，有1年多了，就是一直没自己有病吗？你能怪得上人家吗？你怼他干啥？人家给你花米还花出毛病来了，你还要怼他？人家这是什么意思啊？那钱是大浪打来的，给你花出200个，你还怼他？就是，然后第二个就是就是我是那种就是在街上就人家会看的那种，但是又靠不了颜值吃饭的那种，然后我就可能觉得他这个跟我自己心里面的预期还不是特别够，然后我就想
就是以后跟他相处是个什么样的态度。就要是他能给我多花呢，我其实也可以跟他在一起，也没关系的。小姐，金贵的关系看没看？我刚听完，就这个过年听了一遍。你赶紧再去好好做做笔记吧。你在几群呢？跟群里的小姐妹好好沟通一下，好不好？真的，好好沟通一下吧，让大家给你出出主意。你最大的问题就是在于你不想开口，你还想站着要，这是我们最大的那个否定点呐！啊！我也问过他，我说，哎，我说我是不是，要是你愿意给，然后我要是开口你就不乐意，然后他就说是。我问完之后我就后悔了，我说我为什么会问这种问题，直接问他。咋说呢？咱们就是也不知道咋评价你就是开口，咱们得正向开，对不对？我想要什么，我想让你做什么，正向开口，不要这个样子，好不好？哎，我要是开口，你会生气吗？那别人应该怎么说呢？男的都是你说马上，那肯定啊，肯定能我给，不能你要啊，把嘴边上的话把你怼死。然后还有一个关于那个孩子的问题，像这种情况就是他其实也有跟我提过，他就很想要跟我生孩子，但是我之前第二个啊，第一个第二个什么第一个第二个？你说从头到尾说的是一个男的？对呀，我就一个男朋友，我还以为你俩男的呢。啥孩子问题啊？他要你生啊？哎呀，先嘴上答应着呗。你多大了？我33。你33了？啊！我是个人。那个男的啥身家水平啊？他那个2年前我认识他的时候呢，可能就是个小几千吧。然后但是这2年，因为他中间就我也是眼见着他就是重新起来的，当时还欠了款啊，然后就也一直陪着他，就是眼看着他就是身家翻了个10倍吧，就是。但是他这个房子这个事儿，他一直没给我落地，我就心里不舒服。但是他车也买了，然后钱也给了，然后我就心里也是自己一个能力的问题。你要不这样吧，你去把那个卵冻着，回头给自己2年时间，实在不行的话，再冲娃，好吧？冻着，那。曲曲，你可能就是见到这种事例比较多啊，就是像生了孩子的，就是到后面，那不是总是自己一个人带着，就算请阿姨带着也挺那个啥的，一到过年过节，那你就找个穷老公带着呗，好不好？就找个穷老公带着啊！你都混到33了，你现在没婚，你要不到35、6，你找个穷老公给你带着呗，好吧？那他给你出米，找个老公给你出体力，好吧？我想这么多，我主要是自己已经有个孩子了。你有孩子，你自己没有能力噻，你赚不到几个散子儿吗？你现在不是靠着这个男的养吗？我自己有工作，就是多少钱呀？1年。努力一点的话，可能60、70，然后就是平时这个男的蛮简单啊，反正呢，你这个青春饭它是有时限的，你就懂这个道理就完了，好不好？青春饭是有时限的，你如果说想通过没有娃的方式把它永久绑定是不可能的。我先把这个结果告诉你，所以我让你冻着的目的就是为了让你吃这颗后悔药，懂了吗？你不用现在跟我掰扯这个事儿，我生还是不生，这不重要。行，好的，那等他再给我提的时候，我就答应他。对呀，嘴上。对呀，先看着呗。你说过2年，好，就这样。行，拜拜。好，谢谢曲曲。昨天我们有个闺蜜说了一句话非常经典，你们可以记住啊，就是她刚刚说的什么，别人说要贷款买房，她不同意，非要别个全款买这个猪。我跟你们讲这句话是什么，叫做昨天那个闺蜜讲的特别好，一句老话啊，隔夜的金不如到手的铜，知道吗？隔夜的金不如到手的铜，经不经典？
你们一天天的，哎呀，这拖那拖那拖，你当年1年前要是把这个200的首付给他付了，说不定现在尾款都给你付完了，懂吗？结果呢，拖了1年，还是得付首付，还是只能付首付，是不是的？当时哎闲呐，哎呀，你又不跟我付个全款，这那他妈30年不行10年，你先让他付了，这1年你慢慢哄嘛，对不对？连哄带骗嘛，你这慢慢搞嘛，你这搞情绪价值，再让他把后面的给你怼了嘛。结果呢，你纯耽误时间去了。这一种，还有一种就是前面有个女生，今天还有前面一个女生说了个什么吗？前面本来说什么哦，买包那个前面那个买包的那个，说前面那个男的先跟他给了60个 W， 后来说看包，那男的都要买了，他当时说嘛，国内贵了，他说哎，我当时一想着国内贵一些嘛，而且呢那个款又不是我最想要的，你们怎么那么多屁事儿啊？别人花米都给你花出毛病来了，知道吧？要你去嫌弃他的国内贵了，国外便宜。好来，人是去国外了，妈包要不到了。你这是，我跟你们说，哎，我这在金贵的关系里面跟你们讲过案例了的吧？我是不是在金贵的关系里跟你们讲过案例了的？哎呦，那男的要跟那女孩买钻石、买钻戒，人都进了店里了，那拿出来2克拉，都拿出来了。那女孩一想，哎呀，这个男孩过几天就要去香港了，那边买的便宜。那男的要刷卡呀，那死都不让他刷。你过2天吧，去香港买，我觉得这个没必要，这个太贵了，贵了几个米呀？啊，就那个差价那么大吗？要你去给他省，你是能给他省出半副身家还是怎么着啊？我真的是服了。还他妈200万还嫌别个什么没有一次性付完，你们怎么这么多毛病啊？一身毛病。省得好啊，本来是准备给你买的，就因为你跟他省了这一下在香港又能偶遇一个香港小姐，然后在香港就给人家香港小姐买了，好吧？还跟你有个屁的关系？都记住了，隔夜的金不如到手的铜啊！有什么东西先拿了再说，别跟我搞这些7的8的8的7的，还嫌弃，搞得自己好像能挣什么家财万贯一样的。没有关注的宝子左上点关注，没有加入粉丝团加个粉丝团啊！我们每周直播3场，加过粉丝团的宝宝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每周2、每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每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的金贵的关系的系列 class， 进金贵的社群，或者是找我们团队链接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的粉丝群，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面给你们给到一个圈圈的入口。然后我们不要相信任何的人给你们发的某私某信啊，不要相信任何人给你们发的某私某信说有我们的金贵什么这个那个的，好吧？来下一个来。对，你可以心疼，怎么心疼啊？宝宝，这个太贵了吧？这样可以，对不对啊？那这么贵的话，你说要不要等到你去香港的时候再买？会不会便宜一点？他要是说哎不用，你说真的吗？那我试一下吧，对不对？本来只买个2克拉，完了以后呢，哎，我们试一下那个大，还有没有比这个大一点的？再试一下，你说。哎呀，宝宝，你觉得哪个好看呀？我觉得这个大的好看，可是我觉得你现在压力好大呀，要不然我就先买这个小一点的，等明年你再帮我买一个大一点的，这样可以吗？你们能不能这样啊？心疼一个人的方式有很多种，对不对？你们能不能啊？长点智慧，好吧，长点智慧，长点慧根啊！要不然你们这直播真的都白看了，真的，长点慧根啊！下一个，快点，下一个。Hello， 你好。哎，曲曲你好，新年快乐！你好，你说。
我想跟你讨论一些2个问题吧，我就先介绍一下我自己的情况。就我现在就是本科毕业，然后在香港做投行，然后长相的话就是还可以，就是不是大美女，就是但是会追求者有一些的那一种。对，然后呢就是我自己对自己的定位，就是因为你说不要走G字型嘛，就是我也碰到过那种就是好像就是那种小大哥的那种类型，然后我觉得我是不能 hold 得住这种男的，所以我对自己的定位呢，就是可能就是好好谈恋爱，在在家事或者是事业上找一个能够稍微帮助我一点的一个男的，所以这个是我对自己的一个定位。然后我就是有问题想请教你，就是本来我有一个同公司的，然后也是不同部门的一个男生，就是比我大一点点，也算是同龄人，然后我跟他一直是普通朋友，因为也是工作认识的，就是我觉得他做事情特别靠谱，然后做人也很好。哎，连麦断了，连麦断了。他们说，万一他说去香港买呢？那你就说，哎呀，可是我现在就觉得戴在手上好好看呀，跟我最近买的一套衣服特别的搭。我过2天还要去参加一个闺蜜的聚会，我好想把这个炫给他们看呢。那就不能让他跑，妈的，进了那个店还有跑的，你们怎么能让他跑了呢？我真是服了。哎，我们都不能让他跑，你们天天的就是想着怎么让他溜，怎么让他跑，怎么让他下次再搞。反正给你们画饼都不用过脑子，因为你会帮他画。哎呀，我的天哪！你接着说。不好意思，继续。你接着说。好，我继续说。然后就是这个人也很好，就是我跟他在美国的时候不是一个学校，但是不管是我跟他共同在学校里或者是在工作上，所有人对他就是零差评的那一种。然后呢，这个男生他之前2个月吧，他可能就是对我比较主动，他也是比较有就是付出意识，就是不会说给你就是疯狂的砸你，但是就是比如说他会在就是非常的体贴，然后什么都会为你考虑，然后在吃啊，然后喝什么方面还是很乐于付米的，就是大概是这么一个情况。但是呢，就是我之前一直没有想好要不要跟这个人发展，所以因为我就觉得如果是同事的话，如果掰了非常的尴尬，然后呢我就没有特别的主动。然后后来新年的时候他就跟我说了一些话，然后我就稍微说了一些稍微有一点主动的话，然后呢结果他就突然一下跟我断联了。所以对我也不知道是个什么心态。然后呢就是我觉得我也有可能本身就没有特别喜欢，但是就会有一些胜负欲也有可能，而且加上我又觉得这个男生就是综合来讲，就是我们理性来说是一个非常好的结婚长期发展对象。所以我就在想，你当时说啥了？怎么断联了？断联了多久了？就是就5-6天吧。对，因为之前我们可能就是他不是说我新年快乐什么，祝我新年少加点班，少喝点酒之类的。我说那你要督促我，就是说什么，就是类似于这种。因为我跟他之前就可能经常有的时候会一起出去喝1-2杯，就是类似于这一种。然后呢就再也没联系了。对，然后就突然一下就不联系了。他是在回老家过年了吗？对的。你们俩现在是在2个城市是吗？对对对。这男生多大？下周多大？也就比我大个2-3岁。多大？97吧。就是不是跟你主动没关系，他肯定是玩去了，跟别的女生玩去了，他玩去了。
好吧，那这个就是你觉得没有必要，就是你想扭转这些关系？不，没有什么扭不扭转的，他就是玩去了，他玩嗨了，他本来他没事儿，闲着没事儿，对吧？他老找你啊，或者干嘛，他也不是只追，我跟我说了，他不是只追你一个，懂吗？他本来也不是只追你一个，他离谁近他就对谁主动。好的，然后我想跟你说探讨的第二个问题呢，就是前几天，然后我有一个一直以来的一个异性朋友，就是突然跟我告白了，然后就是之前就是在他跟我说之前也从来没有想过这方面的问题，然后呢，他又是觉得非常的深思熟虑，他自己说他很深思熟虑，然后我跟他就是那种过于知根知底的那一种，就是家里面就比如说因为一起上学，然后又一起工作，然后就家里面大家也都认识的那一种，所以然后我现在就很犹豫，因为我觉得如果就是会省去很多磨合或者是说其他方面的麻烦，但是我会觉得这个东西没有办法后退，就我不知道要怎么去处理这个事情，也不知道怎么想。没有什么没有办法后退的，你们总是把个事儿蛮喜欢上纲上线，有什么不能后退的呀？就算但其实一样的，不用觉得有什么那个什么的，好吧？一样的，分开了还是可以做朋友的。不是，但关键是他是在有女朋友的情况下跟我告白的，所以我就很，我告诉你，这就正常啊。虽然说这个事儿对于你们眼里来说，你们觉得这个事儿很不能接受，但实际上骑驴找马才是常态，骑驴找马才是常态。你可以给他设置要求，对不对？你说，但你要跟你的女朋友说清楚，你再来找我，对吧？或者那你要对我做出一个什么样的行为，你才能找我，对吧？你可以给他设置障碍呀。我就是很担心，就是如果家里面也认识，然后社交圈很多重叠，你要是吵架了，或者是要是掰了，或者是怎么样的，就是不用想这么多，不难看，不难看，一点都不难看啊！大家就是一视同仁，公平对待，好吧？公平竞争，走的近的，走的远的都是一样的，对不对？我在这抛绣球，难道说我的邻居就不能来接吗？一样的呀，没有差别，不用把他们特殊对待。好的，我知道了，谢谢曲曲。对，然后我想请问一下，就是其实，我觉得我是想结婚的，然后我其实也想利用自己的优势，就是可能想要在2-3年之内结婚，我觉得可能可以找到，就相对来说找到好的对象的可能性会比较大一点。然后对于我喜不喜欢，其实我觉得我没有什么所谓，所以我就想。因为在香港这个地方，我觉得曲曲肯定见过很多例子，所以我就想请问一下，就是曲曲对我择偶方面有没有什么建议之类的？没有什么建议，你们这个都就是得找圈子，你有什么建议呢？打开最重要，打开，把所有的社交渠道打开，要投射出我要去恋爱，我要去接触人的这个信号，让所有人都能够帮你去链接，就是这样。所以就是除了工作之外，就比如说也可以多去参加一些什么高尔夫之类的，像这种什么都要打开，什么都要打开。好的，我知道了，明白了，谢谢曲曲。好，拜拜。认识人真的很容易，我跟你们说，认识人真的很容易。你们不要觉得在什么地方一定就是精准的认识高端群体，其实不一定的。什么样高端的局都有 low 人，什么样的 low 局都有还可以的人，真的蛮多，就是所有的渠道都打开。我跟你们讲，这个就是流量入口要扩大，对吧？流量入口扩大了，你就什么样的人都能遇到，什么样牛掰的人你都能遇到，知道吗？你的流量你不要去嫌它，高了低了低了高了不重要，重要的是你要有筛选基础。你没有筛选基础，你哪来的所谓的优质对象呢？对不对？你遇到一个就这一个，遇到一个就这一个，那怎么搞呢？流量入口要打开，不要觉得渠道之间有高低，不要这样
知道吧？所有的渠道我都打开，但是呢，我重点筛选就好了啊。来，再连一个来，大家没有关注的赶快点播关注啊！我们还有最后一个连麦，大家没有关注的赶快点播关注，要不然我们待会儿关播了，你们不好找我们了。没有关注的赶快点播关注，还有没有我们的圈圈的联系方式的宝宝啊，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的粉丝群，小助理会在粉丝群里面给你们给到一个入口，无论你想来找我们要金贵的关系，还是进金贵的社群，还是找我们 EV， 还是想看我们直播金句总结，还是想看我们的直播通知，还是想看我们的这个直播规则连麦规则，都是一样的啊，一定要去找到我们的圈圈入口啊。来下一个Hello， 你好。曲曲你好。你好，你说。Hello，曲曲你好，可以听到吗？可以，你说。对，然后我是今年是96的，然后在上海。对，然后跟现男朋友的话是认识有2年了。我们是校友，他比我大3岁。对，他本硕都是985，然后他刚开始的时候就是对我挺上心的，然后当时我还有男朋友，然后他等我分手的时候才追的我，然后我当时在北京出差，他去北京找的我，然后找我就是我们就扎营在一起了。后来推进就很快，就12月份吃了一次饭，然后3月份他就找的我确定说可以试试，然后5月就见了他爸，然后6月就去了我家，就说订婚这个事情，然后后面7、8月就拍了婚纱什么。然后他当时因为我工作太忙了，就是我当时在大厂做PM嘛，然后就压力也比较大，就不怎么理他。然后他又想要我多陪他，因为他母亲去年也去世了，对，就正是在我认识2、3个月的时候去世的，对，所以但是我现在我去年可能我当时就因为工作受了挫折，到10月份的时候工作就出了一点差错，然后我就离开了岗位，又重新找工作。本来定的是年底结婚领证，然后我就拖延了。当时我就一心想搞事业，就他求婚也都婚纱拍了，然后有求婚也准备了，但是就没有推进了。对，然后到第2年我又找工作，然后就一直忙工作，跟他就不冷不热。然后上海3、4月份，第2年的3、4月份。又没有封控在一起，就又分开了2、3月，他让我跟他同居什么我都没有答应。对，然后到5、6月份我又第2份工作又有受挫了，就跟他在一块感觉工作就不太稳定，然后我又在上海又找工作没有找特别满意的，我就去了北京，他让我不要去北京，我去了北京，然后又异地了大概3、4个月，这3、4个月他一直让我再回上海。对，然后回来了之后，我后面就回来了，吵了很多次又回来了。现在就是他又就有点对我不冷不热的，对，然后又看了我手机，有时候我会写一些心情日记，然后他看到我写的一些他的不好的一些东西了，然后包括我在北京的一些可能有一些骂或者说他的一些不好的东西，他也看到了，然后他就提了那个嘛，然后提了那个是啥？分手？对，然后然后我就然后我们也现在就联系，但他年底的时候就说，什么，就是说他什么，他又开始找了，他在外面现在其实他在年底就是去年嘛，也就是去年就2、3个月之前他已经找了那个外面的红娘，然后再开始找新的那个了，但我没有挑开，我是偶然发现的，就那天我正好在家心情不好，在家感觉有点压抑，然后我就感觉有什么事情要发生，正好那天下午他去红娘机构报了名，但他现在又开始理我了，就说还再给我一次机会啊什么的。然后春节他回家了，没有让我去他家，就去年他让我去他家过年我没去，他爸邀请我也没去，今年他去他家，然后每天他也会1、2天会给我主动问我一句，问我吃什么或者做什么，对，但我又正常聊着，然后他昨天晚上夜里1、2点才到了上海，让我去他那我没去，我说太晚了，我说他让我在家等他，我说没去，然后今天我跟我说，就发消息说幸好你昨天没来，我昨天到夜里2点多才收拾好睡的，然后他今天又去上班了，我不知道现在这2天要不要再找他，
就现在他可能对我更多的诉求是倾向于那个需求。你对他有诉求吗？但其实他有，我想跟他在一起。你想跟他在一起，你在搞什么呢？你从头到尾，别人搞什么你就是拒绝，推开，你有什么？你做了什么？对，因为去年老子不太别说去年，就说你说哪儿？你别说去年，哪一年，哪一个时间点，你不是在拒绝？对，去北京的确不对，但我也是为了工作。他以为我去北京找别人了，但是你哪儿都不对呀！你别说你去北京了，你哪儿也不对呀。人家是正常的要推动结婚的个关系，你一天天的这是工作那工作，你挣几个钱啊？你到底挣多少钱啊？你跟我说说，你是什么级别的这个独立女性啊？你就正常白领嘛，一个月2-3个。你正常的一个工作，你为啥要搞得跟你日理万机似的呢？但的确之前很忙，就在自己。别人跟你说话，你就是永远只回答不打，不把球抛回去。说什么吃了没吃了，干什么干了个什么，上班没上班，你就是这样。对。你跟别人，你投入了什么呀？你在这段关系里，你投入什么了？投入不多，他去年1年给我送了大概10个礼物。我说你投入什么了？我没有投入。那不就结了吗？让我家出10万装修，我家没出，我不知道要不要出。我妈说是他的房子，我为什么要出？然后彩礼，他爸今年把那个卡挂失了，就把彩礼又收回去了。那是啊，人家也看得到你没诚意呀。从头到尾你就是没诚意呀！你说我想跟他结婚，我们没有，我们今天直播1万多人，没有人听得出你哪里想跟别人结婚，一个地方都听不出来，一点儿都听不出来。那男孩子跟你在一起的感觉就是凉的，凉的。对，他说感受不到我爱他，但你哪爱？你本来还爱他，不，爱这个字说沉重了，好吧？他爱这个字说沉重了。什么叫这个男孩子已经很给自己面子了？真的，什么叫感觉不到你爱我？不是的，他都没感觉到你有意识到他有他这个人存在，那不是这感不感觉爱他的问题。那现在我该怎么办？我其实想跟他在一起，但他现在就把我当有点白批的感觉，就每天让我过去，但又不承诺，就说只是让我试试，但也没推进。过年他回家也没带我，他说他下周有个大学同学室友7年的室友婚礼，有没有说带我去？我想当面问他这个事儿，我就参加。那你为什么不直接说呢？你说我们俩现在是在谈恋爱吗？我想当面跟他说。为啥呢？你当面的时候，你的水平发挥的高一些。我也不敢问，就我觉得不好意思。我问他了，他说我们可以试试。他说他没有安全感，我说我也没有安全感。你去1v1吧，什么礼物都没给我送。你去1v1吧，你问题非常大，真的。你去1v1吧，我建议你去1v1，你肯定处理不了。那我就是我想问我的问题是在哪里啊？你都哪儿都是问题，你没有一个地方做对呀。问题在于你没有一个地方做对呀。你想跟一个人好，你得让别人感知到啊。你要有主动表达的意愿呢。2点多，我说去机场接他，他说不让我去，说太晚了，你不要去。本来我想去接他，后面他到家我以为他就是想跟我发生那个，我就不敢去。我觉得他对我一点诚意都没有。现在他2-3个月了都没有给我一点东西，就春节也红包也没发。人家曾经愿意付出的时候，也没有得到你的正反馈啊。他要当你的舔狗吗？他刚开始对我是挺好，但现在就不能。就是你必须要让人家一直当舔狗呗。就是不管你怎么样，你怎么冷淡都可以，你怎么后撤都可以，你怎么不搭理都可以，你怎么为了你的工作不在乎别人的感受都可以，但是别人必须至始至终对你无比的热情，无比的投入，无比的付出，凭什么呢？那我现在应该是加大付出吗？但他越对我越冷淡，我现在去付出不太对。我说过了，让你去1v1，你问题很大。你自己肯定处理不了，你处理不了。我问了一个感情老师，他说我这个挽回几率很小。你不存在挽回，你这事儿又没掰，存在啥挽回啊？他已经出去相亲机构付款，那又怎么样呢？那又怎么样？你又没掰，你们俩都没掰，他还在跟你联系，他还在说让你过去找他，没有结束呀，这个事儿根本就。啥叫挽回呀？你俩掰干净了吗？他去找他，只是他想发生那个。你不要用你的逻辑来带我，知道吧？这是你的逻辑，你认为他只是想跟你发生什么？你认为他是想白批？你在这个过程当中，你从来不看自己在做什么，
你给别人什么了？别人为什么要对你更真诚？那个老师说，就他现在已经变了。不是，那你就去找那个老师嘛。那你就去找那个老师嘛，对不对？那你就去找那个老师啊。那个老师说的你认可，你就去找他。他说的我不认可。他爸已经把彩礼就是收回去，然后又给他相亲。他爸那你找个机构重新找人，好不好？这段关系放弃，找个机构重新找人，好吗？重新开始。我没相信他变坏了变渣了，但我人家哪里坏了哪里渣了？人家本来就没坏没渣，哪里坏了哪里渣了？人家挺好的。一个多月我过去发生那个，他就一毛不拔那种，就也不送礼物，圣诞元旦马上都前又绕回去了。你付出什么了？你就是过去跟别人那个啥了一下，找了一下，slip 了一下，人家就必须得给你这那这，你是干什么的呢？你是收费的吗？我说过不好听的话。人跟人之间不讲情感交流的吗？讲不讲情感交流呢？你在情感这个点位上你做到了吗？情感就要关心他是吗？你的互动我说了就是冷，给别人的感觉就是冰冷，就是这种感觉，没有了，没别的了。如果一个男人他觉得这个世界上的任何一个男人在这种交流状态下，他都会觉得你不值，我为你付出什么都不值，没必要。但对他太好也不对。那你就去找其他的老师，好吗？我跟你们讲啊，你们不要在我这里想问多少人在别的情感机构被骗了几十万到我这里来的。我告诉你们，你们觉得的那一套逻辑，你要是想来说服我，你就不用来跟我连麦了啊！我不停的告诉你这个事儿是什么，我告诉你这个事的事实是什么，这个事的本质是什么，你不停的告诉我你的逻辑是什么。我已经无数次的跟你们讲过了，你那个逻辑稀巴烂，你那个逻辑就是稀巴烂，知道吧？你们那个逻辑要是不是稀巴烂的话，你们这个关系不会处得这么稀巴烂。我不喜欢去同情别人的原生家庭。我告诉你，像这样的就是什么，他在他的原生家庭里也没有学到怎么去爱别人，这个是很本质的，对吧？但是我不愿意去挖掘这个所谓的原生家庭的问题，或者说去跟你说，哎，你的原生家庭没有给到你这些教育，为什么？因为他们已经太喜欢把罪名安在别人头上了，他们已经太喜欢推卸责任了。我再跟你去聊你的这个东西的成因，只会让你觉得你这一切更加的理所应当，对吧？像这样你是的呀，在你的原生家庭里，你看他说话就这样，他说什么10万的这个装修费的时候，他妈就说不要给，对不对？我已经听到了，但是我不想去深究这个点位，为什么？因为你已经成为了一个喜欢推卸责任的人了，你已经不承担责任了，你已经不从自己身上找问题了。我不想再把你的所有的这个行为变得更加合理化了。因为我妈就是这么个人，因为我父母就没有告诉我怎么去爱，所以呢，改不改变现状？你到底想不想改变？你现在这个状态，你到底能不能经营好关系，对吧？你不能就请你改变，想经营就请你改变。我不要去再加深你那个推卸责任的状态了。还要帮助你一起去推卸责任，就是那个男孩子变渣了，别人怎么渣了？别人一上来推动结婚，推动恋爱，该付出，该表达诚意，该让你上门，你最后冷淡了，你对他没有回应，你对他的回应不热烈，他就去找别的机构来，为什么？因为人家是着急结婚的人，人家不是你，吊，你吊什么呢？对不对？你是多好的个条件呢？你是含着金钥匙出生的吗？我都跟你讲了，我说你去1v1吧，这不是个短期问题，就你们这样的3个月起步，知道吧？就这种类型的，在我们这里也是3个月起步，你没有个3个月的基础的话，你也改变不了什么东西。实话实说，也是3个月起步，3个月起步。像你这样的情况的，之前在我们这里都是要大半年往上，你才有可能。他那个根深蒂固的东西啊，他是要一点一点的去跟他搞的。要不然他改不了的，知道吗？我又不是那种你们知道我不是那种那么拼了命的在这拉活的这种，对吧？我也不是什么人我都跟人家去不是这样子的。我是觉得你这个情况实在是需要改变，
但是呢，你说，哎，别的情感老师说了，这个挽回不了，这个没戏了，那有什么意义呢？你跟我说这，信谁就找谁，好吧？信谁就找谁啊！